下老早吼，大家好吼，好，咱即马进行第35次会议吼，先请秘书长来读点评的这个议事录。宜兰县议会第18届第3次到了第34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6年5月26日下午20时，地点本会议事厅，出席演黄定和院等34人，类席人县政府县长林冲贤、副县长吴哲成、秘书长赖席禄等处局长22人，本会秘书长陈茂年等5人。来宾各报纸、各广播电台记者、主席林副议长齐山记录有异话，主席宣告开议，报告事项，以主席报告签到验已达法定人数。二、秘书长宣读第33次会议事录，执行事项，县长施政总执行及答复，执行议员杨顺木议员、林金龙议员、孙汤议会议员、陈孝仁议员，答复人员林县长冲贤、林处长国敏、陈局长登谦、邵处长志奇、林处长嘉阳、陈处长建新、李处长东鲁、刘处长户梅、刘局长建田等。三位下午4时46分以上。好，请问秘书长有意见无？好，巡查哈。好，咱继续进行议程哈。请馆长、副馆长、秘书长所有的主管继续来列席哈。好，三位联合质询的议员吼，请继续哈，好来开始。那个权益问题哈，我们时间先不要算了。那个感谢待会主席，主席啊，待会我们用国语交流好不好？好，因为尊重一下我们的这个组别了哈。好，谢谢。主席哈，还有县长，各位局处首长，还有各位同仁哈，大家早，龙嘎达瓜啦。那个邵处长，你听得懂？你听得懂我在跟你问候吗？什么意思？罗嘎是加油的意思，是吧？哎，也对了，你好了，好，都可以，谢谢。罗嘎，请坐。有几个问题哈，我想请教几位局处长哈。我请教一下我们农业处陈处长，我手上拿的这一支啊狩猎工具啊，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一下，这个是什么样的工具啊？我手上拿的这个狩猎的工具，那个弓箭，弓跟箭嘛。对，弓跟箭。对，那它主要是要猎什么样的野生动物？因为野生动物是你主管的啊。对，所以我就要问你啊。比如山羌啊，猪啦、啊，山猪。啊，或者是有一些飞禽。处长您请坐。山猪比较不太可能了，因为山猪的皮很厚，这个弓箭啊，那么穿不透那个山猪的皮啊。好，那么早期呢，山羌、山羊，还有猕猴，跟天上飞的飞鼠，都是靠这一支啊弓箭来养活我们这个族人了哈。啊，当然现在保育类的东西我们就没有在。去这个猎捕保育猎的这个野生动物啊，那处长你很了解哈、哦。那另外啊，我请教一下文化局局长，因为我很欣赏你的在地文化。我身上的这把刀啊，宋局长，这把刀的作用是什么？报告陈议员哈、哦，就我的了解，那一个我们原住民的佩刀哈。哦，那一个包括那一个在生活上运用很广了哈，包括打猎哈，包括那一个采取去取藤啦哈，相关都可以使用到这样一个工具。局长你请坐哈，我没有像小英总统哈就职演说司仪讲的那个说原住民啊也蛮粗犷哈，所以你也没有让我意图哈想要出草的那样的意念啊。这支刀早期是出草用的，就猎人首级啊，好宣示自己是成年人。那么
早期呢也是杀猪的一把勇士刀啊，哦，现在呢是我们作为分享最佳的一个象征了。早期我们就是用这把刀来切猪肉，一片一片的切出来分享给族人，所以我们原住民是最懂得分享的民族啊，肯定啊，这个是本土文化没有错嘛。所以我希望能够加强原住民的文化在你的业务范围内啊。邵处长，我脸上的这个纹面代表什么意思啊？代表贵族吗？贵族，我还三木哎，贵族，请坐啦。这个我能够体谅你，我不应该问你啊，哈，因为我这个问题应该问男性了。那个宋处长，我这个纹面代表什么意思啊？那个就我的理解了哈，那个纹面是代表啊，那一个包括成年，包括那一个这个成就荣耀。对啊，请坐哈，就是曾经砍过头的，早期啊，一两百年前啊，而且这个能够到山上打猎，要猎得这个猎物回来的成年的才有办法纹面，才能够配得这把刀啊，哈，我不是在这边拷问大家啦，因为我是希望能够让大家能够加深原住民的文化，能够多多了解我们原住民啊。那么我们都很清楚哈，早期我们原住民啊，因为是狩猎的民族啊，那么到了这个政府统治的这个阶段呢，因为受到地形啊还有文化的这个限制也好，或者是因为没有保育的概念也好，过去没有所谓的这个原住民的这个总体开发的计划，好，因为这个也应该是要受到限制跟保育的。但是呢随着这个时代的演变，那么潮流的这个改变呢，我们原住民其实有很多的产业是可以来做局部的开发，那么让很多非原住民的朋友进到部落里边来，能够带动我们这个原住民产业的发展，那么让我们原住民的生活素质也能够提升了。所以我这个背板上面哈，大家看到啊，我的标题啊，原住民的未来不是梦。那么这一个行政区域图哈，因为比较小，版面比较小，所以可能没办法看得很清楚。那我举大同乡的例子哈，它这一个大同乡的领土啊，很像一个在飞翔的飞鼠那个形状啊，好，这个是我观察出来的，从来没有人这样形容哈。那我们有十个部落，那么我想请教我们这个局处首长哈，我请教一下，这个茶叶，那个茶叶哈，可能距离比较远，我想大家这个稍微想象一下哈，那个我请教农业处长，这个茶叶的生产地在哪里？我不是指高山茶。玉兰应该是玉兰对。那玉兰就是在这个松罗川吧，对不对？对。那边的处长，小米园区在哪？小米在伦杯。因为之前有看过资料。没有去过现场。在这次的那个绿博园区有相关资料。那个是在乌老根啊。不，那个资料。那个有机米呢，农业处长，有机米，你们最近有在辅导？在热水。谁讲热水？热水哈，没有错。那柑橘呢？对不起啊，农业处长，这个都你主管业务啊。柑橘在哪里？我举的这个位置在哪里？啊，银饰嘛哈。银饰。那。那个花卉呢？都是你的业务哎。那四季。四季哈。四季。好。那个九寮溪在哪里？那个陈处那个公理处处长常委，九寮溪在哪里？九寮溪国家步道，没去过吗？对啊，在哪里？在哪个部落？九寮溪哎。啊，很接近啦，九寮溪在伦碧啦。那玉兰刚刚讲了嘛，在松罗嘛哈，玉兰那个茶园观景区嘛哈。太平山在哪个部落？那个建设处长，你现在公务处长，你现在这边做办工程在哪里？太平山在哪里？在哪个村？不是啊，太平村呢？
太平山森林游乐区，那这个名字顾名思义，这不用想吧？太平在哪里？太平山在哪里？太平村嘛。那这个市南平台在哪里？我们最近比较夯的地方啊，南山四季嘛，哈、哦。好，那高冷蔬菜也在南山四季嘛。那快木步道那个邵处长在哪里？最近有去走啊？那个学校的学生都跑到快木步道去。南山。不是在七大苗圃或者是名词那个、哦。不是南山。好、哦，南山哈、哦嗯。好，那所有大同乡的产业链。我们都很清楚，好，有观光，有农业，还有人文的部分，等一下再讲。那我们把它串联起来，我知道县长很清楚啊。我就想就教育啊，我们那个公理处，我刚连线串联整个大同乡的产业链，你认为以你的业务主管来讲，怎么来这个辅导？怎么来协助大同乡相关的旅游观光的产业才有办法连线成功，你来说明一下。主席好，那谢谢陈议员对整个那个大同地区也好做这么详细的介绍哈。那我想就整个大同的环境而言，大概是要走深度，然后要走那个体验的方式。好，那基本上包括说整个市南平台的上面的农作的生产，有机农业的生产，那跟快木步道相关的深度旅游，那基本上是要安排套装，套装，因为那个大同离市区已经有一段距离了，所以基本上它应该是结合一日游或者是那个一天半这样子的游程，做一个整体套装配套的规划，那就含有住宿、体验、餐饮跟文化。这个局长你讲得很好哈，处长请坐。我希望你这样的概念跟想法能够提供资讯让县长做出好的政策。好，那么我用很快的时间来跟你互动交流一下，我们大同乡可以分区来推动生态旅游或者是观光的旅游，国民旅游。我们以韩溪为一个主体，伦滨松罗、玉兰跟这个清水为一个主体，那么乐水英式为一个区块，四季南山猫为一个区块。那现在我们在推动这个清水地热，不是清水这个地区的这个养生的这个 BOT 案啊，那个将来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旅游的这一个这个热点啊。好、哦，那么以那个为中心，像伦滨松罗两个国家步道一起来出发规划一日游或两日游的这个套装旅游，那个你讲的是没有错，但是就整个串联的部分啊，怎么让韩溪的部分，当然我们可以结合大建社区啊，那么县长有指示啊，要农业处赶快成立休闲农业区啊。好，这个部分我希望我们农业处啊编一点预算，前面的规划会四五十万签给县长，我相信县长一定会同意啊。那么怎么结合大建，然后这个韩华大桥通了以后，整个里边的这个有一个秘境，有一个步道，我们怎么样让平地的朋友上来，这个让他做一套完整的规划。那当然这个四季南山里面都很清楚了哈，那我没有那么多的时间来跟各位来说明了哈。那么整个大同乡哈，有这么好的产业啊，我们不要太大的建设哈，我们也不要这个财团或者是说这个大的建设进到大同乡，我们让原住民的自然环境、自然景观最原始的风貌把它呈现出来。所以我们的愿景是什么？活力部落，振兴产业啊，这个是环环相扣，没有办法这个分离的哈，可以说是这个缺一不可，而且相辅相成。你要振兴产业的条件就是要部落活力起来，部落活力起来，产业自动就能够复兴了。所以我拜托不管是这个民政处、农业处、公理处，还有其他相关局处，甚至劳工处、计划处，也要一起来努力。那么就计划处的这个主管业务，我请处长，东鲁处长，你来说说看，能不能帮我们规划一套比较好的，我讲旅游啊，旅游的动线。因为这个台日论坛啊，我知道你们带他们到热水社区嘛，然后到了130县，但是不是走过就没事了，
你怎么让日本人、外国人能够再进来，才是最重要的。那这一条的这个整个旅游的这个规划的路线啊，那个东鲁处长，你来说说看好不好？怎么让美国人也进来？两个部分跟成员报告哈。那目前我们大概宜兰县比较具有国际魅力的，我们希望说能够吸引国际游客的部分，那大同跟南澳是我们一个吸引的一个重点。那所以我们这一次为什么带那个台日高峰会的相关贵宾进到我们的大同跟南澳，就是希望说能够让日本人能够了解这一个部分。那我们现在正在处理的大概是两个部分，能够吸引到外国的观光客能够进来。一个部分当然是快木园区，因为快木园区这个我们目前的快木园区大概是除了日本跟我们这边，还有大概就是北美有，所以这个部分刚好可以连接一个观光带。那这个观光带是可以相互来交流的，包括北美、日本跟台湾，我们的大同乡跟南澳乡的这个部分可以进行交流。那我们今年我们会把日本市场跟美国市场作为重点，那目前我们行销的重点快木这个部分也是其中一个重点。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刚公旅处长也讲了，我们会有一个套装，可是这个套装里面有一个设计就是就业的部分，因为我们希望说能够深度的生态跟人文的旅游，那我们希望说能够结合导览，那我们希望部落的青年能够回到部落来，先认识自己的人文跟生态环境，然后作为导览员，那他们就可以结合两个部分，一个是能够介绍本身的文化、本身的自然环境给我们的国外贵宾，能够认识我们自己的文化跟生态环境；另外一个部分也是他们就业的一个部分，他们未来如果持续的这样导览，能够达到一定的程度的部分，那希望说未来他们能够结合在一起，能够一起回来到部落里面。结合在一起之后来行销，然后建立一个大概类似社会企业这样的一个环境，能够提供我们部落的服务以及服务外国贵宾，然后对自己的部落的就业也有帮助。以上，谢谢处长，你讲得非常好哦。那当初你在公里处的时候怎么不早一点推动啊？忘了是吧？这个大家都有那个概念了哈，而且也是可执行的一些想法了哈。那有没有想过我们那个陈处长、刘处长，我们这个宜兰的两大活动啊，请坐，这个绿色博览会有没有想过利用大同乡或者是南澳乡或者是原民地区这么好的自然景观，我们来开辟这个绿博的第二场地，在原乡你觉得怎么样？而且那才是真正生态之美啊！跟前报告那个。应该慢慢再有一些想法出来，就是说如果要跳脱现在那个一个主场地的这个框架的话，怎么样去连接外围的这些点，比方说你刚刚讲的南澳或者是大同这个地方，那有在思考这样一个大方向，怎么样做一些连接。那我提供一些场域哈，一些好的这个景点哈，你觉得我们大同乡前面那一块樱花公园哦，连接泰雅生活馆，还有九条溪国家步道、松罗国家步道，还有玉兰休闲农业区，以都市距离比较近的这个区块，我们来做一个通盘的规划，可不可以？而且那个地方有很多的卖点，它曾经是塞德克巴赖的这个拍片场地，也曾经是我们那个大导演的那个拍摄场地，都在那边。好、哦，那个最近拍的那部片子，那片名我忘了。那个场景都在那里，那就代表说那个地方啊是非常原始而且生态非常丰富的地方啊。那将来我们是不是可以规划看看啊？我希望县长也能够支持啊哈。那另外哦，我手上的这颗是板栗啊，这个是非常高价值，未来啊哈能够创造我们市南地区转业产型的最大武器啊。好，它的这个价值就在这个图里面了。啊，我要感谢副县长啊，在市南地区的这个专案啊，把这个松露啊，哈，已经来落实啊，种在市南地区也调查过，只有四季南山这个松露在台湾地区是可以来试种，而且有成功的几率非常高哈。那我们现在已经植菌了，但是呢，我们还有一里路要走啊。好，因为我们五年之后才有收成啊，副县长，如果这一斤啊品质好的话，10000块都跑不掉啊。好、哦，那么如果说我们将来啊这个松露出土的时候，一分地的面积，如果我们这个试种成功，那个价值都是百万以上啊。好、哦，那我们现在呢，
寺院的我们寺众的面积有一甲六分嘛，哈、哦，一公顷，1.6公顷，那么我们还要再继续来推到2公顷的这样的一个量嘛。但是这5年期间呢、啊，处长，你怎么让这个松露户啊，农户啊，在这5年都没有任何收入？因为这5年当中，人家种菜都有收入啊。那我们这几位哈、哦，我们有将近有7、8位现在哈、哦，那么种的松露呢，都摆在那里哈、哦，等于种菜不能种，那么没有任何收入。这5年当中，我们有什么样的这个补助的办法给他们，好不好？你不能让人家这个没有任何的收入来源啊。来，你说说看。跟陈议员报告，我们内部有一个研究也讨论了，就是说，他这个不管是青冈栎或板栎，它是属于造林树种哈。那这里造林树种可以透过我们这个相关的程序，可以来争取林务局的这个造林这样的一个补助。那但是林务局他们有一个余力是说，它是副产的。处长，您请坐，因为我过去承办过那个，我蛮清楚的哈。我们申请林务局的造林奖励哦，那个都要事前要申请，而且要事前去会刊核定之后，你才能种他所指定的树种。因为我们现在已经种了，那、当然这个也是造林补助的一个树种了哈。但是之前我们没有跟林务局来申请。我的意思是说，我相信县长也会支持啊。我们自己县政府来定办法，我们也不是要图利农户啊，因为他们的的确确是在没有收入的情况之下来推动这样松露园区的一个辛劳。按你说让他在这5年当中，如果他种植1分地2分地，他应该有的所得，我们就应该适当的给予奖励，你说好不好？我们县政府自己来定一个奖励办法，因为林务局那个部分已经是不可行了，可以吗？那县长也多帮忙一下。那另外啊，我们这几年啊，县长一直强调原住民的生活素质还有他的居住环境一定要提升啊。我们不是要过现代化的生活，但是呢，我们要兼顾传统，也不可以这个被时代给埋没，所以我们怎么来营造好的居住生活环境？县长这几年呢，非常的努力来推动，但是呢，我们还没有落实。邵处长，你知不知道含西部落新光巷有28笔的建地，每一笔持有的面积是28平到30平左右，那个地方明年就可以取得所有权，因为我们原住民保留地必须要设定满5年之后取得所有权，那个时间已经可以取得所有权。你怎么来协助他们来盖他们想要住的房子？因为原住民没有资金啊，那么也没有本钱可以盖房子啊。那有没有办法辅导他们成立民间的委员会组织起来，然后来跟政府申请这个贷款也好，或者是怎么来协助他们来规划？那这样的一个案子就可以达成县长所说的来改善原住民的生活环境。你来说说看怎么来协助他们，你知道吗？那个位置上次去韩溪本来要进去看，那后来没有了哈。不过我想我们还是会去会看。那这个案子改善那个我们原乡我们族人的那个生活空间，这个是县长很重视的一个议题哈。那我们原民所今年试着也编了一个类似一个小研究案，坐在那个金月社区哈。那陈议员你提的新光部落他因为即将取得所有权，那应该族人就可以在上面盖类似早期神府时代的那个国宅哈。不过早期国宅的那个新建的外面跟内部，对不起啊，我打断你的话哈。你先请坐好不好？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没有办法在这边跟你谈多太多的细节，我们要做整体规划，好，你不能说这个28户每一户都盖不一样的这个房子，那个外观啊，它的设计都不一样，那个反而让整个部落没缺少美感，也没有原住民的那种那个原味那种味道。我的意思是说，我们要融入原住民的元素，怎么帮他设计这个房子，把它盖起来。如果他们没有能力、没有现金的话，怎么来协助他们？这个是我们希望政府能够做的。这个部分，请你跟原民所好好的来规划一下，好不好？因为这个个案啊，其实它也不算个案，未来如果说这个可以成就起来的话，南澳乡也有相关的案例可以来推动，那么大同乡还有几个地方呢
可以如法炮制啊。好，这个工作呢是很重要的，这个要拜托你啊。那另外啊，回到松露的议题啊，我要拜托处长啊，松露这个在台湾是第一次来做试验啊，哦，算是创举啊，那其他地方都看不到，你必须每年都要去做监测啊。我想副县长也帮忙一下，因为我们每年都要做土壤检测，哦，它的这个酸碱度必须要定期来检测，如果说五年后我们没有看到成果，那功亏一篑啊，农民损失啊非常的大，而且呢我们也会被其他的原住民所耻笑，所以只准成功不能失败。那么我也会在部落呢大力的来宣导，我们一定要让这一个试验，让这个松露呢能够出土，能够有价值的展现原住民的那种精神。那么未来啊，如果那个地方一旦成功的话，那就是台湾唯一的松露园区啊，哦，将来我们可以带动休闲旅游啊，哦，那个这个食材啊，松露啊，一片就是几百块几千块啊，那个不会输给黑尾鱼的，哦，这个要拜托我们县长副县长还有秘书长，你也是行家啊，你要多帮忙啊，哦，那么人事处长要请你多帮忙，哦，那么另外啊，我们两位议员啊，他们其实啊，发自内心啊，一直希望啊，我们县长哈，能够重视我们原住民的这个机关的层级啊哈，把原民所提升为一级单位啊。那县长，你可能也清楚哈，你是历年来所有县长在原住民部落口碑最好、评价最高的县长。那么回到选举来讲，你也是得到最高票数的县长。我不敢说前无古人啊，后无来者，但是目前你的确有这样的一个成绩啊，原住民对你是非常敬重，那我们也希望能够同理心来平等的来对待我们，给我们一点尊严。那么我期盼我们跟其他县市一样，我们这个不落人后，大家看一看啊，所有台湾省，我们台湾民进党执政的县市，没有一个县不设原民处跟局或者是委员会，他们都把主管原住民事务的这个机关呢都提升为一级单位。我们不是要官位，我们也不是要职务啊，我们是希望我们的人到中央到别的县市去开会的时候，有同样的那一种职务，或者是有那样的层级，可以跟其他单位来对话。所以我早期我到原民会去开会的时候啊，原民会的长官常常问我说，我们宜兰啊，好，是最尊重最重视我们原住民的县市啊，包括县长，为什么你们都还一直停留在二级单位？当然我也知道碍于地制法的规定，我们宜兰县只能设21个局处，但是我认为我们可以做通盘的检讨，我们来这个调整，或者是来这个整并其他的单位，来创造一个原住民的希望。我拜托县长，可不可以让我们的这个原住民的梦来实现呢？县长，请你答复一下。大会主席陈议长，谢谢杰林议员延续昨天这个孙汤议会跟陈孝仁议员的共同话题哈。那我昨天大概也说明，应该杰林议员在县政府服务的时候，我们也曾经推动这个组织再造曾经都讨论过了哈。所以原来第一版的时候就是我们这一次要送议会的原来的第一版，也曾经有在整并其他单位可行的时候，我们就要将原民所提升到一级单位。不过当时大家对名称还是有一些争议的哈，因为各方的意见非常多，当然内部还有一些我们必须要整合的哈。那刚刚陈议员特别也提到，我们整体的那个活力部落振兴产业怎么样去做有效的推动？那确实，县政府如果以现在来客数，我们总体来讲好像都集中在国道五号平原线的周边，那塞车也都塞在这个地方。就
总体来说，我们要有更好的众生的观念呢，就是说，公里处、建设处，还有农业处，包括民政处跟原民所，我们要整合起来，把这种宜兰已经有这么多的观光客来到我们南洋平原，应该拉到更西边、更往这个山上来走的这样的一个配套啊，要做一个更有想法的规划。那事实上，从我们现在看所有的观光资料，老实讲，现在都集中在东山河流域、礁溪或者是圆山或者是其他的13个休农区。那我们玉兰也算是其中一个休农区。那在这个部分，大概只有少数的活动办在这边哈。那刚刚这样看起来，我刚刚这样给他算一下，从最高的太平山游乐区往下走，现在七兰名池，然后那个现在四兰平台，还有韩溪的不老部落，在总体来说，其实它的元素很好推。以目前来看，我们公里处这边应该要有更好的配套。那让人进来的，那其实我们现在应该从我们现在已经有推动，包括我们把这些步道委托给这个社区来管理。那事实上现在在部落里面比较需要准备的就是人来了，我们怎么样去服务。那服务系统的建构大概我看我们整个部落的部分就好像那天高村长提到的问题一样，因为现在部落早期土地跟建物事实上是没有准备。那如果说人进来了，大概你就只能到修玉兰或者是到了七兰民时，那反而我们部落赚不到那个来客的这个钱。所以我们希望民政处这个现在小的规划，刚刚讲它在清越，那事实上我觉得过去我们在总体规划来讲都在平原的部分做得比较完整。那山地部落我刚刚看了，包括像陈远提到的，现在如果说星光部落的这个案子我们应该把用一个示范计划把它做起来。我记得早期省政府在推动农村建设也大概是这样做，所以邵处长这边应该赶快准备一个案子，我们邀请那个这个对部落比较了解的建筑师，我们帮他做总体规划。那杰里议员在这边就是请社区成立他们的一个这个促进会来做一个对话。那包括资金包括资金，未来他们在新建好的这个新的一个机会，我相信我们从这个88风灾以后几个复建工程，跟国家要用平地汉地那个汉人的思维去做这个部落的这个整建的时候，其实是碰到问题的。所以我们今天可以借这个机会利用星光部落做一个示范计划，如果那个是可以成功的，将来几个部落我们在做完整的规划的时候大概都可以来成功。那刚刚其实那个陈处长回应的那个部分其实我要了解，我们现在在种的是我们原住民保留地还是保留地？保留地。那既然是保留地的话其实那个陈处长讲的那个是民众申请国有的保安林地去造林，他才需要跟林务局申请。那这个部分应该要有我们那个四南专案的这个部分。那事实上我们在推动百万植树也好，或者是在推动四南地区整个国土保育它造林它是有这个贡献的，就跟我们现在最近我们议会都有共同的声音，对农民我们应该有一个专案专款这样的资金。所以造林这个补助，我相信希望那个陈处长不能再讲那个林务局，我们自己就可以做了，你就依着那个规定就可以做了所以几个问题我也借这个机会来做这样的一个回应好，谢谢县长县长其实给了我们很多的承诺那么邵处长麻烦你一下是成立专案那么也请陈处长赶快定个办法那么活力部落邵处长，我们这几年原民所的能量不足，其实我们在活力部落的这个上位计划，原民会有一个很好的计划叫做这一个部落活力计划，它从101年度一直到现在在这个补助那么今年也是一样，那么它有所谓的这一个秧苗型节税型的这样的一个补助，最高的可以补助到130万，那么每一个部落都可以申请。那么这几年原民所都没有推动这样的案子，所以透过原民会的那个计划，因为它的性质跟农债跟那个社区总体营造性质是一样的
好，所以我们要好好的来争取这样的经费。那么我一直觉得这个原住民的这个希望在于年轻人了哈。那么我一直希望我们宜兰县政府看是文化局、劳工处、民政处来这个办理我们青年文化论坛。好，那么劳工处，因为你现在主管这个青年业务啊，你这个部分呢、啊，对原住民的这个青年论坛呢、啊，必须要来好有规划。那么并同族语的附赠，好、哦，来办理全国性或者是比较大型的一个论坛，啊，这样子呢，可以凸显我们宜兰县啊原住民青年或者是对族语的整个附赠呢，都有相当大的帮助。那么我也要请教一下县长哈、哦，我今天。看到了这个新新闻了哈，最新一期的报道啊，它的标题非常的耸动，而且，有做了不实的指控啊。我的观察，他说这个幻灭的宜居城市，啊、哦，那么宜兰你敢住吗？那么我们一直强调我们是四居城市啊，哦，那么他引用这个慈心华德福的这个学生的家长说，你今天早上闻到了那个臭味道没有？哦，那么。他也引用这个，我们在办绿色博览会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是农业处还是劳工处呢？要求厂商要开幕典礼那天必须要这个工厂要这个生产停产一天，哦，那么甚至呢，他还这个引述啊，我们这个环保局啊执法不力，但是我都认为这个都是不实指控，这个这样的一篇报道啊，对我们宜兰人啊。相当大的伤害跟侮辱，那么对县长啊也是很大的一种污蔑啊。那么我不认为呢这个报道有它的客观性，因为它没有引用相当客观的数据来做佐证。那么我也认为环保局的这个能力呢，其实对茶气污染的这个部分呢，其实都相当的严格啊。我请教一下几位处长，然后再请我们县长回应。那个农业处，你有要求要关厂吗？一天开幕典礼的时候，或者是劳工处有没有这样的指示，跟厂商做这样的指示？绿博士不没有啊？对，完全没有嘛。但是新新闻里边呢写得很清楚哈、哦。那环保局局长，那你查气能力是像他写的这样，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吗？你说明一下。我们尽量都是就完全是在这个法规的范围里头执行法律了哈。哦，那法律一松的时候呢，那个啊没有办法依据法律来给予规范哈，这件事情我们也只能依法行政哈。所以其实在我们努力稽查的这个过程里头，当然还是有有没有达到违规或者是超标的这个事情来做最后的依据这样。那你们都应该都有照自己的这个业务执掌做好自己的工作吧？哎，这些事情其实我们几乎是24小时都在监督着这些事情。对，所以我这个高度的怀疑啊，这个有请坐，啊，这个有相当这个政治的黑手，啊，幕后有这样的东西存在，那么对宜兰呢有相当大的伤害，这个部分请县长来澄清一下吧。哎，党委主席陈议长，谢谢杰林议员对我们整体宜兰县民啊，在追求环境品质以及永续发展哈、哦，我们共识上都有一个非常坚定的信念哈、哦，跟这个行动。所以议员提到这个昨天新新闻这个版面下的这个标题，除了我个人，我也在宜兰县政府团队的一份子我们。是完全的不能接受他这样的标题哈、哦，尤其是你刚刚提到一个特别的重点，你要做一个标这么耸动的标题，你要有客观的数据哈、哦。那当然这些部分我们不会说因为我们没有做好还是没有做到，我们就要卸责，而是他提到的很多都是一个这个叫做情绪性的这样的报道。那我相信了、啊、哈，住在工业区周边，因为周边有食品加工厂，也有一些这个工业制程的这个工厂，那现在整个在国家的标准里面，有一个最麻烦的事情就是臭异味，臭异味是很难去界定，也难很难去起定。
我们在好几年前，我讲在场的陈议长，之前那个三星德丰牧场啊，都有一个很好的经验。现在我们现在全县各地都有这种畜牧场的这个臭异味困扰大家。那老实讲，我们当时也采用了比全国标准更高的标准去规范，我们好不容易才处理到这样的状况。那陈议员最清楚，我们在南山世纪南洋溪沿岸的早期的生鸡粪的问题、除草剂的问题，我们都做了相当大的决心啊，因为这个是牵涉到全体县民的共同利益，所以虽然会被骂，但是我们还是硬着头皮都做了哈。所以他所指涉的这些内容，包括你像水泥业，我们也觉得他这几年的一个很多的排放标准，他已经有这种违规的状况，虽然还没有达到必须被处罚的标准，但是我们觉得也不容许这样姑息，所以我们采取了比全国更严的标准。我们现在公告了两年，那六月一号下个月马上要用最新的标准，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在做的相关的努力。但是这个呼应的是全体县民共同为宜兰这块土地环保的标准所做的这样的一个标准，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一定要向这个媒体来做严正的抗议。谢谢县长哈，你的说法哈，我能够认同。那么我们是这个宜居城市啊，市居宜兰哈，这样的一个愿景，我们要加以落实。当然，回到原住民的部分呢，我再强调一次，就是我们活力部落，振兴产业。那么还有一点就是，要拜托我们公里处啊，原民乡到目前为止没有设置、没有划设一个县级的风景区啊。这个部分你应该好好去规划。那么结合这个原住民的这一个旅游产业啊，我大约可以举一个地点，像清水地热，好，可以做这样的考量。当然，琢磨哈。那么以上，好，谢谢哈。那接下来我们请林志宏对了。好，林志宏林议员。好，感谢大家主席，咱邓议长，咱林馆长，各位局处首长，各位咱的议会同仁，各位领导人，各位媒体，大家早安，大家好。我想延续咱杰林议员刚才在讲的哈，我想在我们三位原住民议员其实都很积极要推动这个部落的产业啦。事实上我们在县府的相关的一个工作计划当中，我们看到的这个部分是琢磨很少，琢磨相当的少。那现今在台湾有很多新兴的一些休闲事业，户外的休闲事业，其实刚陈议员提到这个，我想也可以来做一些露营场地的规划。那当然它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环境评估、垃圾、水源，还有这个灌洗的问题，我想这个也应该县政府可以来开发我们这个部落的这样的一个露营的这样一个休闲活动。我想现在时下很多年轻的家庭我想也住惯了什么五星级饭店啊，常常户外的一些生活，我想这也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规划。接着我想新新闻这个报道了哈，县长的脸书，县长生气了哈，县长怒了哈。我想当然有很多也讲到现况啊，那也是事实。那当然县府的用心我想大家也有看得到。当然我想在网络乡民也有提到说，可不可以请县府的这些主管、县府团队到附近住个几天，一起感同身受那样的环境、那样的味道。我想我们也有蛮多处长是住东山的哈，应该可以感受得到那样的一个环境，值得我们再来用心跟努力啊哈，不要受到这个不容许这个像县长讲的哈，宜兰是我们全体宜兰人共同守护的家园，不容许财团恣意的污染。我想最重要，这样的环保的改善，有了这样的一个严格的法规，那我们的人民、我们的县民有没有感觉？
好、哦、让县民有感的施政，我想这是最可以立即感受到的一个能够破除这个新新闻这样子。那当然也有乡民提到说这样也好，观光客来少一点，好、哦、那我们很多游子要返乡就不用塞车了，不用再跟观光客这边挤，好、哦、其实宜兰的好我们宜兰人知道就好，不需要给那么多人，但这是网络乡民的一些反应啊。齁，那再来，我对这个，我想昨天蛮多议员也提到这个矿产开发的部分啊，我想这个我值得我们来重视的齁，也希望县府就如同县长所讲的，会跟中央来对话啊，积极的修法，那来做稽查，做重罚，甚至苛征这个土石开采特别税。那我想另外一个重点那当然像花莲县长傅昆萁提到的，好，他六年前是反对开发，现在环保局开的这一啊，环保署啊，李署长开的这一枪，他要跳出来支持矿产业者。我想另外一个重点呢、啊，我想应该要值得讨论的是相关的配套措施，这些失业的人、失业的家庭产生的问题，我们有没有办法做好相关的产业转型跟这些人的就业辅导？好，我想中央的修法也需要一些时间，虽然说现在中央地方都是民进党在执政，我想在整个运作上，我想国家的一个改变我们可以指日可待，会有一个比较积极有效率的一个改变。那我想在地方政府因为我是劳工出身，也待过就业服务站，我想在做相关的这个产业的一个禁止，或者是说因为你法令严格之后，产业的出走所产生的后遗症，我们县政府有没有办法去负荷这样的一个后果啊。所以也请县政府这边除了我们环保立县的精神来做之外，人民的这个薪水啦荷包啦生活所需，也希望我们县府团队这边能够来用心怎么样的一个协助，那这样的一个政策才能够真正的成功也是宜兰县民的福气。好，再来我们小英总统在520就职的时候我想他最重要的四个字，解决问题。这也是县府团队我们林县长能够这个高票连任当选，创纪录的当选，也希望也是再再显示我们的县民希望我们县长帮我们解决问题。好，那当然小英总统他谈到的重点里面连续提了三次，为年轻人打造一个更好的国家，年轻人的未来是政府的责任，改变年轻人的处境就是改变国家的处境。我想针对小英总统的这样的提出来，这样针对年轻人这样的一个未来的一个展望，我想请教县长，就目前县长的两次县长的选举的政见，针对年轻人政见的部分，目前落实了多少？可不可以请县长简单答复一下？大会主席咱党议长，感谢林志宏议员的指导。咱对青年的这地啊，其实我们大概地方政府过去大概都只有在叫做促进就业或者是在很多的这种对话里面设的一些机制。那我觉得我们这几年来因为看到了世代正义的问题，那刚刚林议员提到了最重要的从国家元首跟中央政府的角度来看，现在因为国内的房价高，然后薪水停滞，同时呢因为年金的问题，让年轻世代觉得他们在未来是一个失落的一代所以
从国家的角度跟地方政府的角度，我们大概是落在执行面的部分。那我觉得我们在这几年来，持续的希望能够在招商、促进就业这个部分，为年轻人打造一个安居乐业的环境的这个部分。虽然我们现在失业率还算这个在全国平均的这个边缘，但是呢，我们依然的状况大概是中高年龄失业率是比较高的。那年轻人就业的这个部分，我们这几年大概希望劳政部门要做更多的技职跟这个专业平台的打造。那这个部分我们这几年成立了青年公共事务协会，其实在当中就设了很多组，其中有两个我们宜兰的这个少年朋友较重视的，一个就是叫做国际交流，一个就是说创业组。所以我们从过去的创创新村到现在的这个微创产业啊，其实我们现在劳工部门要跟公旅部门，还有我们要引进新农的这个机制啊，所以让年轻人有更多元的发展的这个部分，我们大概都试了一些方法。另外呢，我们对于鼓励青创青年创业的这个平台，我们现在要有一些育成的机制。这几年其实在创业辅导其实这一块是最这个艰巨的，因为年轻人要育成能够达到创业的这个目标，事实上是要很多的陪伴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从创创新村的经验累积到现在，我们将来希望在中心文创能够打造更多的青年朋友的育成的基地。那另外最重要的，我觉得我们现在在为青年朋友打造的这个部分，我们在服务系统我们做了很多的整合。现在劳工处就业媒合不会等到毕业潮，我们现在就直接进入到我们大专南永会的系统，进入到现在在宜兰的这些大专的青年。那另外呢，我们宜兰在入营服务服役第一个月第一个月我们劳工处也将相关的讯息带入，同时呢，我们都将将来他服完役或者是完成学业而进入职场之前呢，我们劳工处这边的整个交流的平台都把它建构好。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在建构这种媒合，不是做过去的流于形式的只是在固定的场域来做。我们现在原来在希望跟一些人力银行来架构的平台，我们现在也大概希望能够连成更好的一个网络。当然青年人最需要的就是一个友善的服务跟友善的能够提供他们舞台的机会。那现在我也希望劳工处下一个阶段跟文化局这边有一个青年圆梦计划，我们准备招募那个我们宜兰的青年，就将来他有一些他想要更积极的发展，那我们定大概是8个到10个的主题，那我们向民间来募款，那送这些年轻人去为了他未来的事业跟我们南洋平原的这个社会的课题他要来承担，那我们给他一个题目。那我想这样的话，在国际交流这一块，我们也让我们的年轻人有机会能够走出去。当然现在我们更希望在几个平台上面也能够让这些国际的交流更加的活络。那最近我们大概是通过几个协会来帮忙当然这个部分我们希望为青年人打造的这个机会我们都会持续来落实。另外一个就是现在青年朋友大学毕业学贷的问题我们现在会整合中央的资源，将来这些青年朋友不要一毕业大概就是那个债务就缠身然后形成他将来在就业或者是发展上面一个很大的困境所以我们对于青年目前的所处的课题我们大概是处理这几个方向。那下一个阶段我们也希望跟宜兰县的所有的企业能够达成一个共识。现在最困难的就是起薪很低，对青年朋友第一次进入职场，那宜兰县很多青年朋友不愿意回来，虽然他在外地整体的那种所得不一定比宜兰还高，但是
在地就业起薪低的这个事情啊，我想我们要更进一步来跟企业主来做更多的协调跟辅导啊。以上。好，谢谢县长。我想再回到刚新新闻的这样一个标题哈，这个在，我想这也点到说我们宜兰县人口这几年，这几年没办法增加。我想在这个民国83年已经有做这样的一个宜兰县总体规划嘛，有一个 S 年嘛，100万人口，啊，我们人口增加从雪隧通车前到通车后，其我们是看不到人口的增加，也做了相关的规划，其实我们包含这个相关的联络道，包含省道的拓宽，包含铁路高架，整整的计划，包含后来我们在林县长任内也完成这个所谓 TOD 的相关计划跟所谓的区域的计划，在2014年呈报给内政部的这个区域计划，我想我们看到的都一直停留在计划。其实刚县长的回答当中，我觉得一直，当然县长又提到了，只是那个数据县长你不敢去讲嘛。其实真的有感，让年轻人有感，依然创造是一个友善的年轻人友善的就业环境。哦，最实质就是这个薪资嘛，实质的薪资有感嘛。我想这是县府团队应该要好好来思考点。不管过去我们前任的吕国华县长，或者在之前刘守成县长，其实也都喊了很多很好的口号。但实质上对宜兰县产业目前真正县政府做出来的成绩，我想县民都感受得到，那个成绩应该是不及格的。因为最实质的感受就是薪资。那这几年的开发观光业的发展，观光人口来到宜兰，去赚到应该大部分是财团了，然后苦了我们在地人，所以我们在地的交通拥塞。好，我们要旅外也不方便塞车，要回来也塞车，所以我们很多配套措施，有这个产业有带动起来，但是就是特定的财团、特定的一些网络知名的一些摊商，他们赚到钱。那其他我们其他的县民呢？80%的县民呢？要忍受这些观光客带来的拥塞、带来的垃圾，我们一般民众是得不到，在这个观光产业发展之后，对我们的实质的帮助。哦，所以我想新新闻的标题虽然有点打击我们县府团队跟我们全体宜兰县民的信心啊，但是我想也作为我们的借鉴，不是这好，我想可以作为我们的借鉴，因为整个产业发展包含我想县长努力招商那么久，那招商我们这些不管是服务业也好，或者是制造业也好，目前这些业者共同的困难在哪里？我不知道县长你能不能回答一下，目前我们县府团队在招商的过程当中，有没有请听我们这些业者？其实我自己接触的服务案件里面，他们也是我们宜兰人，事业有成要回来宜兰投资，都遇到了障碍。我们的工业用地容积都输给外县市，因为我们过去定的法，台湾省有施行细节，我们都定在最 low 的140。那有些部分是可以放宽到200，那当然在大都会地区，在新北市，我听这是听业者讲，他们是可以开放到320容积率的部分。相对的，对这些有心回来，咱宜兰的租地，要回来宜兰设厂，要来投资，创造咱宜兰人就业的机会，咱的法令跟不上业者的脚步，他们想回来，在中国他们遇到挫折。过去因为那边工资便宜，所以他们过去那边投资，现在撤回来了，结果我们宜兰县他们想回乡，我们宜兰县县府团队有没有提供什么样的一个
协助，有没有去挺听倾听这些业者他们的心声、他们的需求，在法规法令上是不是要做适度的松绑？就像我想县长在执行农地农用的政策，我想农地农用政策80%，我想县长会做这个决策也一定有相当的一个科学数据，80%以上的人一定都支持这样的一个政策。但是你限缩了之后，其他的行业要进来宜兰，我们有没有提供适当的场地？好，我再举一个例子，嘉义县的这个大埔工业区，它是采应该是采 BOT 的方式，哦，目前招商也算蛮成功的，哦，业者也做得很开心，然后那个嘉义县长也很开心，我招商有成，创造多少就业机会，我想这都是一个可以参考的例子。那另外新加坡，我想各位局处首长应该都有去过新加坡，新加坡它是一个国家，也是一个国际城市，更是一个国际企业，它用国际企业经营的角度来经营这个城市，经营这个国家，所以他们创造出年所得50,000多块美金的这样的一个 GDP。 反观我们目前现阶段，我们有没有这样的思维？那当然它是小而美，500多万的一个城市啊，的一个人口的一个城市，但是它积极的招募人才，就像刚刚县长提到的，我们要创造年轻人友善的环境，希望年轻人回来宜兰。但是像新加坡反而把台湾优秀的年轻人吸引过去，我们的中央政府无能，没办法留住人才，年轻人的发想、年轻人的梦想在中央政府被打枪，在地方政府得不到援助，结果他们申请新加坡的案子，我想这新闻都有报道，得到新加坡的认同，用大数据，用这个资讯化大数据的这样运算能力，他们就开发出这样一套他们的系统，每个月都还有25,000块，这个加新加坡币的一个资源，后勤资源，也提供他们食宿办公的场地。我想要创造年轻人友善的就业环境或创业环境，我想新加坡有很多值得我们学习的。那社会福利的部分，我想这个我们以后再来讨论了啊，就针对年轻人就业这个部分，新加坡在招募台湾的人才，台湾的老师，因为台湾起薪低，新加坡我们的几倍薪，大学生是8万块起薪，台币8万块，那我们呢？反求诸己，我们看一下，我们不管是从地方政府或中央政府，我们怎么重新来思考，让年轻人友善的一个就业环境，创造这个环境。我想在这个文化局质询的时候，我也有提到，中兴文创到现在啊，县长也很努力，让已经有个雏形，但目前我不知道有多少厂商进驻。那宜兰多雨的环境，那宜兰的好山好水，好，其实蛮多我们演艺圈的朋友，或者一些我们宜兰知名导演，也都会回来宜兰取景，也会回来宜兰这边拍片，甚至拍 MV。好，我们其实这个东南亚西南向政策里面，东南亚也很多观光客会来宜兰这边拍婚纱，所以我们可以在中兴文创，我发想我跟文化局有建议这样子一个概念，可以变成一个制片厂、摄影棚，让这些年轻人爱好摄影的、喜欢玩的，有一个空间让他们去发挥。我们的同万花那么多钱那些设备器材，我们绿博花那么多钱的设备器材，有些都可以再用啊。在中兴文创这么大一个场地，把这些资源整合起来，让我们年轻人作为他们这个创业有的一些基本的道具或者是一些资源来使用，我想这都能够吸引我们很多年轻人。好像我两个同学是当导演，他们也很想回来，但是依然没有空间。不管是这个戏剧也好，这个话剧也好，或者是这个微电影也好，依然这个友善的空间，因为他被扯上，一被瞪矮，就要自己想办法弄一笔钱回来，自己弄个工作室。那
政府这边有没有什么样的协助的机制？目前我是看不到了，我不知道县长有没有做相关的规划啊。所以我想在针对这个部分，有我们许多可以再来琢磨的地方。那另外，我也有跟公旅处咨询的时候也有提到，现在花莲争取到这个 Hello Kitty 列车，那依然是在县长大力的支持之下，我们有一个吉米广场，现在又一个幸福转运站，那江市长也争取了这个两台的吉米公车，那我们的大众运输系统，我们可以创造宜兰的一个竞争力，我们的不一样，吉米列车、吉米观光列车，就是带着梦想，带着观光客，带着梦想，透过大众运输系统来到宜兰来观光。那我们也做了很多相关的一个交通的配套措施，就可以做衔接。我们尽量鼓励大家坐大众运输系统来宜兰，而不是开车来。我们把这样的点，一个点一个点结合起来，其实年轻人的友善的一个就业环境就已经出来了，因为已经有消费者、消费族群，在服务业的服务产业里面，这样的一个产业据点，透过现有县政府做的这么多，的一些基础的建设，其实都可以把它串联起来了。我想这个部分，可以请县府团队再多用点心，怎么把它串联起来？刚刚县长也提到了，有跟南友会，跟人力银行，我们弄了很多机制，有新农，又什么，比如新农也是一样啊，新农没创造这样的一个有机农场的认证嘛。我想县府有在推，但是好像观光客这个部分的力道好像还没有出来。我们可以做县民的农场，或者是说，属于全台湾的有机农场，我们欢迎全台湾各地，的这些好朋友来宜兰这边来耕种，我们好山好水，有机的一个蔬食，都可以，来这边慢活享乐，配合我们的一些节庆活动，绿博、童万节、不老节、温泉节，都可以做一系列的一个串联。再来谈到绿博，我想教育处这个，我想其他议员，我想教育处长也有收到这样的一个民众的陈请啊。那环保局也做了很多相关的这个环境教育的场地。那刚刚我们原住民议员，上位包含昨天三位议员都提到原住民部落，其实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户外教学的一个场地啊。我们从幼儿园、国小、国中，每年都县内的户外教学都去绿博，我真的觉得你不会累，小朋友都觉得很无聊。那县长的人际关系很好，我们也基隆、台北、新北、桃园都有策略合作嘛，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策略合作，邀请非假日邀请我们外县市的这些小朋友来宜兰做户外教学。我们现在办的这些活动，就像之前台北市的花博一样，大家去朝圣，其实我们可以创造北部地区宜兰的这样一个好的环境，让这些小朋友来到宜兰，他非假日来，他回去会告诉他的爸爸妈妈，告诉他的邻居，宜兰多好玩，什么时候可以再来，其实又另外创造一批观光客。好，那我再延伸，我们教育处，我们县内有很多这个才艺班音乐班、舞蹈班、美术班，我想每年的童万节，我不晓得多少的学校有去参与。我有个发想，好，我们文化局有透用演艺厅的方式，让我们这些特殊班级的这些小朋友能够有一个表演的舞台。其实我们县政府花那么多钱办了国际童万节，应该有一个表演周，也让我们学习特殊才艺的这些小朋友有机会跟国外小朋友来做交流，增加国际观，也让他们暑假有一个期待，童万节除了去那边玩水之外，也有一个嘉年华是属于我能够去参与的。他从小就去参与了童万节的整个一个经营，未来他长大之后念大学、念大专离开宜兰，
他也会把这样的一个成长经验告诉他的同学，他就是我们宜兰县最好的一个代言人，最好的亲善大使，又带了他所认识的，搞不好他出国留学又带了一群人来回来故乡宜兰，因为每年暑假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属于宜兰的一个童万节嘉年华会，可以看着，哎，我以前小时候就是这样上台表演的，有无限的一些回忆跟想象，而不是每天啊我去玩玩水。我想现在问小朋友，哎，童万节有什么？就是去玩水。所以我们的商场在目前的这样的一个竞争环境之下，全国各地都仿效宜兰童万节办了很多节庆活动，商业的一些游乐场也办了这样的一个相关的水上活动，所以我们一年人数一年比一年少，当然还有其他因素。好，那还有其他像去年是八仙乐园的因素或者台风的因素，但是我想在这个部分，我们有一群基础的在西中跟华跳，我从小都的有那个参与感，他对童万节认同感就会更强烈，甚至说我们现在招募的这些工读生，我们透过他有透过童万节的邀请来上台表演以后，我们有发县政府发个感谢状给他，以后他来应征工读生的时候，这都是外资历，我从小我就认同了童万节，所以我现在长大了我要来这里打工，暑假打工他就有那个优先权。好，那也要符合各项专长，这样做一个百年教育的这样一个培养，其实也为宜兰的永续发展做了很多这个很多我们看不到的一个无形的影响力。好，再来我想新总统新政府新政策了哈，那个格言讲了很多话那我想县长身为地方父母官了哈，最近几个政策包含这个高速公路取消这个夜间的免费的这个优惠了哈，还有在之前上任之前谈到这个北宜直铁苏花替没有新建的必要，那农委会的相关什么瘦肉精美猪啦什么的，好，我想就县长第一次竞选的口号 Keep 宜兰台湾桃跟连任的幸福宜兰，你如何做我们小英总统强有力的后盾，从你过去的这些政见还有目前阁员中央政府阁员提出来的这些政策，对宜兰县民，就县长你的角度，你怎么帮宜兰县民争取宜兰县民的这个权益？我再举例子，本来有说东西向高速公路要收费，但是这些执政的县市首长一致反对，就不收费了。他们共同的理由叫做生活圈道路。我想请问一下，我们国五平原县是不是宜兰县的生活道路？我们的工业区龙德利者，我们西北很多的乡亲透过高速公路，透过我们这个平原县的这个高架道路到龙德利者来就业，那是不是县长也能够帮我们县民来争取县内这一段也能够免收费，其他县市就可以强烈的来捍卫他们的这个他们的人民这个行的权利，而宜兰县这个假日我们行的不方便，让观光客占满了我们的道路，但是我们平常上班日我们要用到高速公路，结果政府又给我们收费，其他县市就可以捍卫争取叫做生活圈道路。我想请问县长能不能来帮我们宜兰县民争取一下，请县长回答一下。台会主席陈局长感谢林世宏议员的指导关于交通建设，他都林议员是希望讲咱会当甲新政府达成一个默契咱争取宜兰县长久以来咱这个欠缺的这个
啊，这个资源呢，会当啊一次到位哈、哦。所以咱的策略啊，应该是安尼哦。而且咱拢要有共同的目标，我们优先要向新的交通部来争取，尽快通过我们铁路高架的这个计划。那最好能够在我的任内啊，就跟各位的任内啊啊都能够啊开工。另外三角道路啊，刷卡的这个啊台二更线啊，我们希望能够啊这个一这一条道路啊已经延宕啊将近啊这个八年哈、啊，是不是也能够尽快的核定？啊，基于讲啊高速公路平原线这段，我也记得等到起交通部啊要收费的时候。我们都跟当时的那个陈欧伯立委啊去争取哈、哦，啊，起码中央员工要砌板哈、哦，砌板料啊，我刚配合是不是啊？这个比照哦，我们这些这个双数的国道啊，一样免收费哈、哦。其实这个每个月我都每个礼拜我都有去参加中常会了哈、哦。最近中央政府这个执政以后，大概共有几个扣点啊。啊，你讲的这个部分啊，我们将来会在跟交通部长对话的时候啊，我们一定要提出这样的意见，因为这个是城乡差距啊，然后过去重北轻东啊，轻中南部啊，这个原则是一致的哈、啊，所以这个立场咱会继续来清楚哈、啊。好，感谢馆长啊。我其实我刚谈了那么多产业的东西，那现在也只提到这台二根线跟铁路高架，当然平原线这个，但就县长你目前在民进党中央担任中常委，我想直接跟总统对话都是很直接的啊、哦。但是我再点出一个重点，在我们工作计划里面、成果报告里面，我们都忽略掉铁路、公路，还有一个什么港口。港口的活化，港口运用，宜兰县，我认为宜兰县是非常有潜力发展成为国际化都市。所以我刚才提到说，用新加坡做例子做参考，新加坡也是港口，它是一个小岛，但是它有港口。我们宜兰有这样的一个三港，苏澳港，那北边有乌石港做游艇码头，做观光休闲用。我们这个三港十三个码头，有十三个码头，目前有哪一个码头是做货柜的装卸？所以我们龙德利泽工业区的这些产业的发展都受限，它必须再有一个运输费到基隆港或台北港才能够装卸，才能够出口。那就过去高雄港的例子，高雄市政府也很积极希望说港市合一，那我不晓得县长面对我们有这么好的一个天然的一个资源，跟我们的一个创造我们产业很重要的一个港口，我不晓得县长你有什么样的一个概念，能够导入我们的产业。其实我刚才也一直在谈到产业的心声，我不晓得县长你们有没有去仔细的去聆听，或者我们的团队县府团队有没有仔细去聆听业者他要的，当然就是节省成本，他愿意回来宜兰表示说他一定做相当的一个评估，但是会卡在法令没有松绑，好，然后政府的行政效率不彰，那我们有现成的港口又没办法用，我的船期要等那么久，是现在我想就县长，我想在未来可以跟我们的小英总统来做相关的一个面见，怎么活化我们的苏澳港，也带动宜兰的这样的一个产业。那当然很多议员在提到说这个龙德利泽工业区它传统产业的一些高污染这些恶臭，其实我们有其他的产业要进来，我们怎么做相关的一个协助辅导，又有港口，省了很多交通运输成本。我觉得苏澳港好像在县府的工作报告里面我是看不到有任何的一个，你们有什么样的发想计划，或者这个港口能不能像高雄港这样子，好、哦，能够创造出其他的观光价值？好、哦，目前是有一个什么利纳轮，啊、哦，做这样的一个可能去日本啊，或者之前我们有花莲港这样子一个少数的观光客的一个服务的一个港口，
怎么变得让它活化，是产业界能够用得到的一个港口，来带动宜兰的整体经济发展。好，再来，我想产业的部分都谈得差不多啊。我想县府各局处首长都在场了，我想问一下，各局处首长有公务车的，请举手。所以秘书长跟副县长都没有公务车啊、哦。好，我想讲，好，你们的公务车有任意险的，强制险不算啊、哦。有任意险的请举手。公务车哦，任意险、第三责任险。任意险请举手。那其他的公务机车呢？好，来，感谢台湾主席吼，直接甲林议员报告，咱的公务机车甲公务汽车一买进来的时候，好，业务单位就会自己保相关的强制责任险跟任意险，都是第三责任险，这种有以上。OK， 好，那我想，要让县府团队哈工作团有士气啦，有一些保障啦，无逐工你外口拍拍照，这辛苦。尤其爱查气啦、查税啦、查农地农用，好、哦、安全第一最重要哈。再来，想请教县长，我们的孔庙可以发放爱心便当吗？你觉得妥当吗？我问民政处长，我觉得那个处长的回答让我觉得还是怪怪的。好，等一下一并回答。再来，想请教县长，关于乡镇市长代表会这个废除的议题谈了很久，你是赞成还是反对？你的看法？啊，德主席，跟好，谢谢哈、哦，谢谢以上林议员的咨询哦。那早上也进行一段时间，我们来休息一下，好不好？好，休息。
好，我们继续开会哈。我公开就对了，算俄罗斯公开就对了。好，我们继续进行议程哦，请游翔德游议员哦。你家己哦，你家己哦，游议员哦。好，请请请。开始啊。哦啊，那个议长哈，啊，馆长、副馆长哈，啊，秘书长、各位处长哈。这个总执行哈，啊。我今日头一件要来讲的，就是讲，去年吼啊，这个六七月的时候，有发生两次的迄落台风啦吼，讲大无介大，讲细嘛无细啦，但是迄个时间是做足久的吼，啊做足久了后，造成啥？造成一挂只果树啊，啊受迄个风安尼长时间的安尼吹吼。结果一挂叶啊都了了，啊叶啊都了了，我是教他吼，啊说造成啦，今年吼，啊以咱目前咱燕山、东山、三星吼，甲苏这边吼，这个柑橘类，吼啊这个总是一挂果树啦，今年煞未开花，吼尤其是这个柳丁加。金枣加这个油啊，这上严重吼。啊，即马今年吼，你甲看，包括中南部所有诶这个产量啊，嘛拢受影响，因为除了风台，因啊风台较细嘛，但是哦，受到迄个什么帝王蟹的迄个冷气团影响吼，所以讲有两种诶这个天然灾害啊。所以讲即马你甲看今年。所有的这个水果摊，所是卖这个本土型的这个水果吼，拢价格都暴涨啊！哦，价格暴涨。当然，咱本土水果减呢，进口水果资源都起价嘛。所以讲啊，即马一般的这个农民的反应是讲，迄、那个台南市哦，台南市迄、那个赖清德市长。在中央也未甲发布讲这个天然灾害这个补助的这个消息出来呢，伊家己就自然就讲讲，因的受灾区啊，哦受灾区的这个果树啊，一公顷，伊中间呢是要发八万块的这个补偿金吼。啊，咱的迄个，咱的行政院长五月二十上职，五月二十一就马上走去台南。去看灾，我想咱宜兰县啊，虽然咱水果较少，但是呢，啊，倒倒起来嘛有数千公顷啦吼。针对这个部分吼，我唔知影讲咱宜兰县政府对今年的这个灾害呢，啊，唔知道有什么前期措施要咱来加补偿无吼？我这点吼要来请教县长一下。主席各位议员，谢谢委员的指教哈。目前就是讲，经过这个查核结果，就是咱东山迄地区迄油啊哈，啊较严重，损害差不多，损害率它42%左右，达到那个啊救治的标准哦，大概有45公顷。那个这部分有跟农粮署、公所还有县政府这边有一个查估哈，那这个部分会来进行相关的这个补助的这个作业。以上。我想。除了这个油啊以外，吼，啊，当然咱莲雾的这个规模是较少，吼，但是对这个我讲柑橘类部分的，确确实实的拢受真大影响吼。我想针对这个问题吼，咱这个会后吼，会后咱应该咱爱做一个详细这个啊这个勘灾啊，也做一个统计吼，
来向中央赶紧来反映。啊，无是来讲起来，偏偏是高雄因遐有闲啊，咱遮也无吼。这点吼，我想卖予咱宜兰人诶，这个高雄吼，来失望啦。我想针对这个部分吼，啊，有新农业市长吼，你如果是较详细，你要安怎来做啦？你再报告一下。谢谢委员。除了刚刚讲那个柚子之外，我们在相关像柑橘类啦哈，或者是其他的这个果树呢，会一并来做现刊，来争取这个相关的补助。初步上，您即马有统计啊无？初步上，即马靠统计就是这个一位部分哦。啊，剩咧讲咱进一步，有关进一步来做一寡啊统计，甲这个相关作业。那一定到什么时候可以统计出来？应该是一个礼拜之内就可以来统计出来。有要紧吗？我们积极来做。哦，我想针对这部分哦，咱较积极来，有人看出来讲咱有作为啦。哦，另外就是讲，县长呾连任，甲即阵啊已经嘛差不多过五年半吼，啊，后手剩两年外啦吼。我想对整个啊这个。县市长的这个评鉴啦，吼啊，金牌奖有五星级、四星级的这个吼。过去大家都称呼你是五星级的县长，吼啊。当然要做一个首长呢，啊，对过去无合理的一挂政策什么，当然要做一个适当的这个改革，这是理所当然啦，吼。但是这个啊，自从顶一任开始啦吼，啊，宜兰县有面临两大的这个问题，就是讲，如果当扩大都市计划甲大溪啊，这个都市的这个开发吼，啊，两件拢太死负重啦，当然是拢暂缓啦吼，暂缓吼，啊，然后再评估啦吼，啊，这是针对啊土地开发的部分，然后接下来就是个有这个啊。农社新建的问题，哦，农社新建的问题，啊，过来就是宣布这个民宿啊，开始禁止民宿啊，在新建的问题，从种种的问题，甲最近这个违规的农舍啊，这个房屋税呢啊，增加两倍三倍，所以讲其实讲起来，影响的层面虽然无讲介大啦。但是呢，纵使在整个小小的宜兰县内底呢，啊，就起了一个波澜啦。啊，即阵啊，外界嘛一直有人伫谈论这个问题吼，为是伫反对的，啊，为是伫支持的，有两极化的声音啦。我想讲针对这个问题吼，迄个对县长的这个声望啊，吼，这个声望。总是拢淡薄有这个影响的啊啦吼，我想啊，后手剩两年外的这个时间吼，针对咱过去所做出来的这个县政府啊要实施的这个政策呢，也有去影响到人民这个权益的部分吼。我想即阵啊讲要搁行回头路，应该是无可能啊，哦，应该是无可能吼。啊，所以讲有真济，就讲未发布之前，我已经投资出去啊。哦，我已经投资出去，但是我的一个对这個时间对不对，所以讲，那投资者呢，我投资这么多钱，我所变干咧像牵咧水底共款，所以讲这一定造成民怨啦吼。我即马，搁有伫街头，搁有听到一挂这個国中音啊，搁有一挂顺口溜咧，针对批评咱县政府的顺口溜吼，因为我听袂落，所以我嘛不爱家己，哦，我嘛不爱家己。啊，这个顺口溜应该是伫学校。应该是老师啊，什么话有意无意中来教这囡仔，所以讲这是非常严重的一个代志吼。我想讲针对啊，对啊，关照你的施政呢啊，应该即阵啊吼，即阵啊应该啊一个啊真适当的一个啊回头去审视一下吼，我们做了是不是太快了，还是讲咱做的是不是伤过严？哦，啊，造成一挂在不应该在民怨吼，我想讲针对这点，县长你唔知啊有所感没有？
啊，台湾主席陈议长，啊，感谢游祥电机关的指导。其实啊，游机关伫地方服务啊，是讲伫议会来担任这个职务啊，应该是啊非常专业嘛，非常资深。啊，徛伫宜兰关键啊，小弟伫延续咱啊这个宜兰这个品牌的过程内底啊，其实有一挂立场啊，有一挂价值观，咱当然是一定爱坚守啦吼。啊，当然伫咱整体的管理吼，这拢是甲管理面啊有关系啦吼。啊，当然伫整体的政策，我相信宜兰县政府每一个公务员，包括小弟，拢爱依法行政。所以，他都咧指导，不管是对着咱整体啊，这个土地管理，也是土地开发，的一个政策啊，基本上会波动的原因啊。啊，那我这两阵啊，安尼来归纳，大概就是第一个就是咱资讯啊沟通不足吼、哦。第二对执行面顶头啊，咱有真侪当然啊，伫第一线。无法度啊，让大家了解迄个标准啊，甚至让民众有真侪误解吼、哦，因为迄个标准啊，敢那会容易混淆了吼、哦。啊，第三就是讲，咱县政府除了有公权力的执行，嘛有服务了吼、哦，所以服务做无够，所以你引起的啊，明明啊是对方唔对，你不到尾啊，敢那像警察开罚单同款，你口气较好，甲较歹，结果拢无同款。所以基本上啊，我应该安尼讲啦吼。哦伫现主时，咱啊整体的这个会引起波动的这个政策，差不多伫收敛当中吼，收敛当中。他都啊，你只搞这个保护，唔是咱禁止民宿啦吼，是原来啊，刚乡旅游处伫和平乡申请有一个叫做偏远地区的依据，基本上迄早就废除啊啦吼，早就废除啊。啊，但是伊无去做检讨。啊，即内底大概有一个问题，咱必须啊。公务机关一定要去注意，就是讲对民众信赖保护原则啊，如果伊是照合法的吼、哦、啊，合乎规定，爱都得准备啊，咱临时划停，这个部分咱应该是爱啊做特别的救济吼、哦，所以对于这个啊收缩的这个部分啊，我感觉啊有一部分伫农业处，还是啊这个工商旅游处，还是建设处啊，一寡收缩。大概无收缩个真完整吼，即款内部拢时常伫检讨啦吼。对于外界，当然我常常安尼讲吼，我甲相对议员拢共款啦吼。毋是讲咱无选举压力，咱就无顾名声；，啊，毋是讲咱无选举压力，咱代志就当凊彩做。吼，共款，咱拢有共款伫坚守即个价值观甲即个品牌的责任啦吼。啊，所以即伫有关方面啦，伫沟通不足，也是讲。无法度让社会了解全面的这个部分啊，我想对相关的部门啊，咱应该爱改变过去的这种的方法吼、哦，改变咱过去所用的这个工具啊，为的应该啊个地方第一线来讲清楚吼、哦，所以安则袂引起大家误解。像你讲罗东扩大都市，咱即马这个案啊，基本上。咱啊，宜兰人口也无增加，啊，空率这么高，所以当然是会话停的原因嘛，是因为这个案，就是因为这个电工所在我的手头做电厂的是清楚，咱希望讲在这个时间点会当给延续，啊，但是建设处无讲清楚，啊，但是各家铁路移动的这个啊，当业的代志啊，加租费，啊，所以即马当然我嘛知影地方有人在搞啊。这个用迄个留言讲啊，我伫多利五建，吼、哦，多利财团。啊、基本上即马咱回归到原点啦。你五级，佮苏格兰边个工业区，伊嘛是同款，爱佮进行相关的细部计划，所以完全是啊，即种即、这个过程啊，吼，即、这个过程有真些咱相关的部门啊，开始无法度去收缩。嘿，所有的该讲的、该做的，啊，你有该听到，你嘛拢有听到啦，吼。啊，这个是丢甲唔丢，都予咱宜兰县民。啊，去做一个公平的这个判断啦、哦，你请坐一下吼、哦。我即嘛是讲，除了这个政策上的这个改变了，吼、哦，这个老百姓一时间无法受宠吼。过、哦、来就是讲，咱县政府啊，在主管伫处理在申请案也好，处理种种的这个啊案件也好咧，有当时啊，这个我做人话交往过度啊，所谓交往过度就是讲。卖讲输错心肠啦，哦，我来讲这句话就讲得较敏感一丝啊吼，就是讲我今日这个申请案件，
我当时啊，某年某月，我送入来案件，啊，依照送入来这个案件进行的这个法规，我就按照这个法规审查。但是你的审查这个速度真慢，啊，真慢，严格时间拖真久嘞。这个中间又搁有改变法规法令，啊，恁都要比照新的法规法令。所以讲，有当时啊，一件案件，一个办四五年、五六年，点点大雾，点大雾。这拢造成一挂民怨，有当时啊，议员交代主管的工课，吼、哦，啊，这个工课我都交代好啊，啊，人主管嘛真拍拼，协调过考试，啊，大家来讲，啊，这都安那做安那做，但是又过无外久，两个月啊过，恁个主管又过换，啊，主管过换，他就不知道这个事情，这代志该啊又过停顿。所以讲，有一挂服务案件，阮无法度他衔接啊，这嘛是造成一挂问题出来。所以讲，咱县政府，我咧讲，咱来做一个 SOP 啦。咱过去咱嘛是 ISO 9000吼，迄、哦那个标准化。照讲法律是重新重优嘛，吼、哦，再改水重新重优。我当时上案件，你就照过去的法令嘛。你后过啊，你搁加出来迄部分，你袂使搁加加入的，是不是这样？这针对这部分，是不是咱阿老兄你较知啊？是不是爱用安尼心扎？啊，你先来讲一下啦，予大家有一个信心啦。啊，无因这，我你讲恁这暗听话啊，拢暗听话啊。啊，人这么新的法规就安尼啊。我啊，这人过去人送入来，人迄人做哪都无这个规定啊，伊敢要照新的行。哦，退件啊，退件，这件搁办好，又搁第三件搁走出来啊！啊，这款的政府安尼在讲刁难，这不是我这讲，不是讲个案的，这是通案，你知无？有真侪在当然拢有这个面对这款的问题出来啊！哦，包括建设，包括公务，哦啊，公务无啦，建设，哦啊，包括环保，种种的拢有啊，哦。过来就是讲啊、比较较敏感的问题吼。啊，你叫阿老板跟他讲。我跟他们做一摆。好，做一摆哈，当然是挺好哩。那最这期的这个新新闻这个杂志哈，啊，看那个有关宜兰县的控制空气品质啊，啊，不如台北市啊，啊，我看了非常的纳闷啦，哈。这是讲起来是一个人的观点，所造成整个宜兰县过去好山好水啊，好空气、好品质的这款的宜居城市吼。咱在2013年，咱那个摕到啊这金牌奖的宜兰县宜居城市的金牌奖的。所以讲今日因为有一个感觉讲宜兰县的空气品质无好。也看一篇这大篇的这个新闻出来，吼、哦！我想安尼对宜兰县的这个整个好形象呢，真正是受了打击。但是照侧面去了解，这就是华都府的一个家长是外围来带囡仔要来这读书所表示出来，哦，啊，所以伊讲的话，所整个代表就是整个大层面的一个问题出来。我想安尼足无公平吼，足无公平吼。啊，阮住伫东山，吼，阮住伫东山，我甲启明住伫东山，我们是最接近这个环境的人嘛。当然，迄个位有中德工业区，当然，迄个位有润泰水泥厂，啊，佫有一挂炼钢工厂。啊，这产业伫种伫生产，当然，人讲比厨房还干净是无可能啊。啊，咱宜兰县的环保局，其实讲起来。伊法规是比环保署所定的标准法规搁较严呢，啊，今日还佫有这个问题出来，所以讲这款呢，其实讲起来，我有当时啊，就感觉讲，以个人的那种观感，要来抹杀整个宜兰县的这个环境品质哦，我想想安尼是无妥当啦，安尼无妥当吼，啊，华都府本来今年要招生3班，因为家长一直伫反映。地方这
嘛伫斗促进，所以变四班，啊变四班教室无够，必须爱搬过来东山国小，吼、哦。结果两极化，东山国小遮有人反对，吼、哦。啊，我想讲安尼就单纯两极化尔，殊不知咧，半路啊佫抬出一个听甲金仔出来。一班、二班、三班，华都府的反对第四班的。又来。我当时要讲，华都府的家长啊，那个私心太重了啦。什么囡仔受教权的大？大家拢有受教权嘛。所以讲，又看这点，讲外地来，要来这就学，要来这带囡仔来这，有一个好的环境。但是对宜兰县安块的谋杀哦，有辨识在这里就表示抗议，就表示抗议。当然，水泥厂决定是污染嘛。一定污染，台化因为伊做那个化学棉，一定爱有硫磺做原料，硫磺嘛说一定有味。过去迄个味是足重的，是事实啦。哦，罐头厂、饲料厂会走一寡些啊臭味出来，这过去拢有。但是这几年，我们环保局已经下了重手，其实讲起来，大家拢要会忍受的，这个范围内啊。我嘛就是讲，东山这个位啊，空气足好个啊。哪有人讲东山空气是宜兰县上歹个所在？乱讲你咧！哦，我想讲针对这个部分哦，我请馆长哦，你对这个《新新闻》杂志啊，杂志它是依照某人所讲的那种，迄个，伊讲个话，伊照刊嘛，照登嘛，所以讲。这样讲起来是啊，足无公道吼！我想讲，请馆长吼，你来评论这个代志一下。啊，台湾主席陈局长，感谢上德议员的指教。其实，任何一个媒体，伊拢爱徛伫公正客观去评论代志啦吼。啊，你来看这篇，因为昨出版吼，咱大家看内底啊，伊也无什么客观的数据吼，尤其是。专台湾如果针对空气品质标准，吼、哦，咱宜兰县有数以来，咱就是拢比全国更加严，吼、哦。但是，伊当中讲的这个臭异味啦，吼、哦，这个就是较牵涉到主观的啊，这个认定。但是呢，咱宜兰县这几年因为开始外来人啊，甲这个主体嘛，愈来愈侪，大家对这种的敏感度愈来愈高，所以咱对这个。德芳牧场的经验，也是即阵啊，咱伫平原有真侪即个畜牧场，哦，不管是科瓦纳还是即卖五吉啦，拢陆续有即种大家感觉讲即个味啊无多忍受啊，但是国家的标准伊也会过，但是咱伫三年前，咱就甲即个标准提比国家的标准更加悬，所以臭异味的即、這个防治甲稽查，咱是比别人较悬的。啊，当然伫即个相关的即、這个。咱产业当中啊，吼，咱基本上咱嘛不是讲，咱这个按咧这个标准，咱就认为咱拢会当忍受了吼。所以咱宜兰县意向，不管是县政府还是民间啊，大家是无用阮财团为着伊的这个生产制程啊，为着伊的公司的利益，咱就牺牲咱的健康，吼。所以若影响健康，而这个指标的部分啊，咱拢必须爱更加严格来把关吼。所以咱第两年前，咱就预告。讲对到这诶排放标准呢，吼、哦、氮量啊，这个化合物也是透光率啊，咱即马搁甲定一个搁较严的标准，比全国较严的标准，所以咱即马伫后计划找啦，都一个搁较严的标准出来。所以伫这种咱有持续体会到这个邻近的乡亲的感受啦吼、哦。虽然这个新闻一个起来也是两极化有的就讲有的一定不是住伫遐，讲叫阮去遐住看卖啊者。其实咱定定伫溪南地区出入差不多像顶啊甲秋明兄也是讲陈议员，咱伫这个生活圈内底啦。哦，其实迄个烟筒吼，烟它是飘散在外面的啦。哦，不是只有临近的它才会感受哦。其实在当然不同的季风的状况跟不同的气候状况。我们还是要那个请环保局特别关注了哈，就是讲，卖有请为了废水安尼吼，有当时啊利用迄个大号啊的投放，这个在稽查这个执行公权力这个部分的标准，我们是不能退让了哈。所以给管理这个标题也是讲一下也不够客观啊，
除了这个早起已经有真侪议员在表示啊，我个人除了是个人感觉无法度接受之外，我嘛代表县政府啊，向新新闻的这个编辑台啊来给表示严正的抗议啦吼。好，我想一个新闻应该站在客观公正的立场吼。对这个黄小姐她所发言的哦，她有她言论的自由，哦，但是爱有一个相当的一些数据，哦，照讲是爱问阮当地的人，哦，来做一个交叉的这个分析，安尼再来讲，是来讲起来较客观哦。我想针对这个问题当然以后在环保局呢，即卖人就讲环保局种个啊啦，哦。但是咱宜兰县呢，都是有一挂这个环保的这个检测的机器不够，工具不够。哦，你讲臭味，较早上阿拉苏老安尼去弄个臭味，对大家鼻，迄无客观嘛。啊，你即阵啊，唔知什么较好的机器啊，无咱嘛唔知。其实讲起来，水泥厂如果若是讲伫低气压的时阵，有一种酸味造出来，这是事实，这是事实。哦，化工厂像台化有硫磺去做原料。吼、哦，迄个低气压时阵，有咧硫磺味出来，这嘛事实。但是啊，不至于那么严重啦，不至于那么严重啦，吼、哦。我是讲针对这个问题啦，做一个阮地方人的这个看法啦。因为顶一日5月20号吼，拄总统就职，所以讲对整个那个工商旅游处、建设处这边呢，拄无用得哈哩问吼。我想对即马对古寮溪的这个征地吼，即马已经进入发包的这个停息啊嘛，哦，是不是？对了吼、哦，当时咱说啦，对古寮溪征地咧，在阮站在地方人的这个想法啦，就是讲第一个第一号的迁坝，底下下骹开始做，吼、哦，沿线伫万山村啊，加伫这个太和北部这个落去。即马说唔是咧，即马你说伫尾站即个接落尔，顶站上爱犯难咧，为啥无做吼？即马地方的人的即个反应是讲，阮甲你反应的上严重的所在，你即马无甲做咧，即马做下骹站，下骹站水下的离无唔对，但是顶关站即个咧，旧了溪水若落来，佫靠迄个岩坑尔，吼，靠迄个岩坑尔，当然即马水已经分红啊吼，可能水会较细啦。但是迄个位啊，要是要赶紧来改善，较适当吼。我唔知讲这個、部分，当时要来做，当时要来做，顶站这部分，在我们接下去的那一种珠山红黄红的经费啊，咱争取会到啊未？就这样简单。谢谢游议员的关心哈。陈竹游议员所描述的哈，那基本上旧寮溪的整治是从刚才讲的那个地方一直到新寮溪汇入点哈。那也因为之前新寮溪有分洪了旧寮溪很大一部分的一个洪水量，所以在宜三十线的那个现在就大概就是用一个管涵的方式让它水宣泄下来，所以现在整个宣泄下来的量没有那么多了哈。那当然，以前没有整治跟分洪的时候，大概都会从那边做一体的那个一个方式流到我们的旧寮。那基本上，经过整个水里的分析，现在大概那个地方应该一体的量会比较少了。那当然，地方的希望是能做一个桥梁的方式，让整个洪水能经过了哦。那当然这个。道路的部分就是很。继续整治也无啦，较重要是底下啦。基本上他们整治方式，他是没有做这方面的一个建议的。那不过这个我们会结合我们道路的一个道路的改善哦，做一个相互的一个方案的研讨。你这么做下站，下站本来迄个位啊都拢袂议题啊，唔捌议题啊。你这么做下站啊，顶关站迄个一挂拢土堤啊，应该遐先处理嘛。所以讲你们这个要继续去争取啦，哦。这完了是，在我们那个接下来六年几百亿那个吧，留重计划里面，哎，哦，是不是这？
油中计划现在目前核定就是刚才讲的那一段的整治。要过五块年，过介绍不？当然这方面我们会去检讨，说有没有这个必要性的、啊、假如必要性，我们会在油中里面去争取。必要性是决定必要性的，你个想嘛知啊？迄路也拢拖高尔，你那迄路顶的一三十线的，肯定拢，迄拢是拖高尔嘛，都第一拖千把多落来去站嘛。那一段的断面当然都够了，只是说结构性。断面够啊，但是那种私人土地啊，对了，人外头你鬼买晒的呀。哦，你坐下了。啊，接下来就是说十三分坑啦，东山河流域吼，赵安坑、安平坑，大拢差不多啊，新寮坑忙做好啊嘛。你古寮坑过啊，你征地落过来就剩十三分坑俩。哦，十三分坑，咱林馆长当选头一年。就率你们一级主管去现场看，哦，啊，当看到在即阵啊，六年外、七年外，啊，无动作啊，像这一部分那怎么办？十三分坑当初在规划建议上面是从下游开始整治了哈、哦，那不过它关键是在九庄啊，表迄个水保系要土地征收嘛？对，那个，所以去年要去争取的时候，因为他的建议是从下面优先整治，跟我们现在瓶颈段是不一样的建议方案。其实讲起来哦，这条溪、这条溪若要征地哦、其实讲起来，你若要以地换地哈、哦，反正我们什么开的征收的费用啦。那因为没办法以地换地了哈，那不过就是我们要去争取，就是先规划检讨，因为他必须要把治理方案整个优先排序做一个检讨。那其实我讲，老邱想做管定的时阵，把那个治理计划都已经做好了啦，你免阁做啊，迄旧的都让你用旧的好啊。我迄人阵啊，我的服务处呀。公布一张大张大地啊！我的乡亲啊，去遐看哦，即摆就是要安尼做，要来做。我咧讲，我人骗十多年啊，你知无？骗了十几年了，甲骗到家己见笑。我两年外要退休啊咧，在两年多这个内底会不会定案呐、啊？好、哦，馆长来讲啦。我想当然是我有去会勘啦，当然是处长是那个即摆罗秘书长吼。当然是我们最好的方式是要加哦，征地的是要加来的，但是迄阵村那一段都拄河川桥施工吼，所以加无成啦吼，所以这为德不足啊，差一针嘛。我想这是秘书长加干部组去想办法啦吼，互伊去专人先去看安那去接啊，接袂好。其实、我想这个苦白、我们咱当然是去看过这个所在来无征地啊，其实咱。所谓征地效果会歹，因为你所谓土沙会底下流落来嘛，吼、哦，所以基本上十三分坑这个部分，啊，即嘛伫附近的这个征地的计划啊，我想秘书长这边再落去掌握一下，啊，咱希望讲近期来啦，吼、哦，近期来今年有一个来个地方做一下说明一下，吼、哦。好啦，恁较积极些，卖互阮甲杨议员哦，啊，遗憾终身啦，安尼听有无？迄、那个吼，迄、那个。公测会啦，哦，公测会对整个我们宜兰县的产业发展哈、哦，其实事过境迁啦，我这边讲哈，看在李国华咧做馆长的时阵，其实因为公测会的总干事，我真正即阵啊，当时啊，甲想起来爱甲恶咯，伊真正很积极在处理一些产业的宜兰县啊，设厂也好，也是讲要有一个新的开发案嘛好咧。真正真打拼在走，吼、哦！啊，即马咱的工作会吼、哦，过去就是讲我们是代理窗口嘛，吼、哦，人家来申请案就是工作会，然后工作会，然后有什么问题再协调我们过去嘛，吼、哦！啊，咱即马工作会，我是感觉吼、哦，像最近往往宜兰食品有一个申请案哦。啊，说变正，说阮爱甲吹，枪声爱甲吹，啊，拉一根，他才动一根，安尼说变无什么功能的啊。吼、哦，我唔知讲即马我们在工作会，他目前伊即马总干事啥啦？即马总干事啥啦？
守正，请答复。大家主席，该有关报告哈，是咱前计划处处长哈，啊，李守正李总干事。哦，不是属于你们公理事的。无，一路高安社会，我们有密切的联系跟互动啊。你们现在编制是总干事还有什么？总干事、副总干事，啊，够组长加干事。啊，那变那守正去做总干事。伫今年二月初一啦吼，啊，守正为着要较了解迄落规个宜兰县的产业，所以守正迄落过工测会做总干事。啊，即马守正你打谁打？无啦。工测会总干事没有列席一聚会。不能，伊不能叫处长嘛。是是是。叫董主干掉。安尼你也代替打吧。是。迄个议员的关心，往往即个代志土地变更，你要牵涉到一挂法令的部分啊吼，所以讲，当地咱当积极的甲辅导，吼，当积极的甲辅导，因为着迄关系到特定农业区的问题。即马中央农粮署已经做你啊嘛，它是有那种还是农产品加工的行业，所以伊符合迄个条件，已经做你啊嘛。啊，做你过来就是咱县政府这边的这个。到你甲即阵有去回看嘛？迄个部分我则较无了解啊，我要跟你讲。所以讲，我们现在公测会的那一种、那一种、那个服务态度吼，其实讲起来无够啦，无够啦。议员，我想往往这个代志甲金车有类似的状况啦吼。但是金车的代志，即马咱这个由副馆长这边专栏要甲套吼。啊，往往伊个原来就是种植个问题，都是伊个农地嘛，吼，农地啊，当然是伫提起行政伊个专案招商办公室去处理。其实卡着是卡伫中央啦。咱地方迄阵阵啊，第一乡公所甲县政府有甲讲啊，遮都吼伊个种植吼，毋是优良农地，因为迄个伊个是种个过啊，吼啊，过来你呾拄讲个就讲，伊真济天时其实拢卡伫农委会。你讲的准，伊讲生产加工会当讲做特定目的事业变更，嘿，你头拄讲迄无唔对，但是土地卡伫农委会的地政单位啊，伊无同意讲啊，伊是这个好的农地要甲开放哦，所以伊卡伫这个部分啦。啊，不过这个部分，这通啊请这个工测会，咱这拢有列管啦吼。我见啦，恁这拢有列管。恁就甲囡仔按好啊啦，甲囡仔按。无问题啊，即马注意法规法令怎么？因为你讲着，咱现在要请守正嘛，是讲因为伊做过计划处处长、劳工处处长，所以你即马要做这个专案服务啊，伊要对内来对整合，甚至这个专案办公室啦、啊，这个召集人都是副馆长，安尼可以当做搁较这个好的这个完整的服务啦。啊，你讲的这个借口也是讲各种的这个表现啊，我希望讲。我嘛希望讲伊最近啊，应该爱改整理一改啊，吼啊，有机会有几个案爱当去地方，啊嘛爱主动去甲。因即马大概过去的模式拢是跟咱甲只厂商联谊会做联络尔吼，所以甲地方的互动要是较少，所以这个部分我会搁甲继续来甲要求啦。好，后来我请教那个文处长哦，那个教师工会到底他有没有社团法人那个登记啊？伊有登记无？你向谁登记的？好，请答复。他有那个向那个社会处登记，那个他的一个登记的一个核准字号是在我们的100年6月1日是特别的一个依照我们的相关的法规登记为这个所谓他有一个立案证书在。我们都有影印出来，哎。哦，有登记的对了。哎，有。哦，啊，其他当初我们那个审议员在处理的时候，你那不爱甲讲。哦，我们跟他讲说是有，他是要求我们要把这个立案证书影印给他，我们已经影印给我们审议员了。我是发觉吼，有当时啊，因为教师工会吼，啊，拢干咧唯恐天下不乱啊呢，干咧拢要制造一挂事端出来。我讲当初。华都府这个案件内底所写遐真正内容，拢是因咧教师工会内底遐人咧写的咧。啊，咱真正拢无在去遐控制嘛，会使互因安做嘛？哦，你讲工会今仔日领头家薪水，
工会要抗争要创啥，嘛爱考虑讲我今日头家唔知甲安怎哩？啊，因这煞拢无人他甲放坐哩。你处长去，你凡事你嘛叫咩？人也唔惊你啦。哦，啊，馆长去讲我看嘛，嘛是同款啦。还有最近那个，我请我们县长哦，针对那个公都门那个功能啊。哦，我想最近刚公布迄落什么待观察名单啊，迄不适当啦，不适当啦。啊，他没有登记啊，那的。无啦，公都门那有登记。伊就是宜兰主委尔，安尼啦。哦，啊，你甲看，尾啊，迄几局势啦，拢暗午到暗时啊八点外咧，我讲要忝，大家来忝，是无所谓啦。是讲安尼吼，实讲起来。有失公道了，有失公道。做议员的职责哦，先那个包罗万象，不是讲天天干那底啊底啊。是了啦，又瓜又宰的。好，感谢尤翔德议员。现在是换的戏啊！啊，继续我们邀请刘天武议员。好，谢谢大会主席啊，我们副议长、那个馆长、副馆长、秘书长、各位局处长、咱各位同仁啊、阿斌、各位媒体朋友、各位贵宾，大家早安。迄天五二年的时候，都去台北无闲哦。无先到政风处哦，那个尤处长，我会记你第一个哦，咱议员啊，补助社团啊，议员补助社团哦，过年敢那恁抽八件是无？过年抽几件？八件拢无过，你先报告者。好，请答我。大会主席。感谢老议员的关心哈，我是去年哈配合社会处去做一个社会福利业务补助民间团体的专案集合。其实这项在集合的过程当中啊，大概阮有调阅哈，甲社会处调阅103、104年度14、17间的这个民间团体申请的补助案，拢总有50件来实施集合。啊，其实伊嘛毋是无过，主要就是讲比一个例吼，咱伫即个珠宝门的部分，有买一挂即个器材设备，啊，有诶就是讲即个设备有时啊该要有的管理，啊是讲即个物件有时啊伫活动办煞啊藏伫倒位啊，啊无藏好势，大概有遮个即个缺失，啊，我有请即个社会处吼，佮进一步要求即个团体来做改善。好，我听伊讲是讲有八件哦。不合格啊，是不是啊？呢？这个家己员报告就是讲，最主要就是讲，伫这个伫买这设备上吼，有时啊，伊的财产标签呐，无迄落，或者是讲无严谨的这个财产的管理责任。但是迄拢是迄个较细节、枝枝节节的部分啦。啊，拢总是有几件吼，大概啊，因为每一间的这个每一个团体吼，伊状况无啥共款。啊，大概阮在这个。有要求改善的，拢有透过社会处来进一步来要求。好，所以讲管理吼，我想议员签这个补助款吼，我了解就是讲啊，有当时啊，民间团体也无清楚啊，处理不好事，所以这个工作啊，补助款是啊，应当啊，爱较注意，爱较注意吼。另外，拄啊，乡长兄你讲吼，比如讲外口啊，对馆长啦讲话吼，对馆长批评。我想馆长，你也免烦恼啊！你会记得你做五星级馆长的时啊，人嘛是骂啊，做较好嘛骂啦，都有做嘛骂，无做嘛骂，咱都做馆长都出事不了红骂啊。但是咱家己本身啊，问心无愧就好。你听你讲讲，考验人的智慧啊！我跟你讲，罗东啊，伫幼儿园楼顶长，你做主任必须啊，老秀成馆长。争取立体停车场，我即摆上老者啦，逐工客运，迄、那个金鸡母，好，秀园啊，火葬场甲宝塔厅，
诶，宝塔厅本正是你伫个所在啊来做肋骨塔。宝塔厅是啊一个参加会众的所在，即嘛点点感觉，而且宝塔厅这肋骨塔好谈，宝塔厅拢甲封起来，嘛制作肋骨塔。我只这几年赚七八千万、八九千万，好，罗东国小地下停车场，啊、民生市场，民生市场，这个补助款经过本城区间协会爱收回，尾也经过啊张传田立委，甲咱的交通部长叶国兰，这个钱佫提出来，民生市场佫起好，民生市场包括这个停车场，哦、我想民生市场停车场是。咱中央补助，咱公所啊，停车场上尾行。后来，咱感觉讲，咱公正国小，因为市区内底啊，需要地下停车场，咱不得不啦，来贷款一日4000几万。我想，我拄啊讲，不管是公所头前个立体停车场，包括是收费，一年赚七八千万，这个金鸡母，包括罗东国小地下停车场，包括民生市场。包括唯一有贷款，咱公正国小地下停车场，你看，一年赚1-2亿，赚一外要赚2亿，你留遐尼济金鸡母，今仔罗龙镇长伊讲讲伊好，伊讲你留唔济好呀？啊，啊镇长，啊馆长，啊你吃好量，好，啊你吃好量，伊只讲留是讲，啊讲钱啊，咱的镇长啊留唔济好，好。讲到尾啊，讲到尾讲啥？哦，伊开头拢讲老一个护士吼，讲到尾啊讲啥？讲罗东镇的护士啊，伊人管上济，伊拢安了。拜托，管长啊，你金鸡母吃一只，大家拢去生金鸡卵。我听你讲，咱讲是讲吃果子要拜树头，你老吃济啊，即、这个、金鸡母生金鸡卵，啊，互你罗东的财政较好。人嘛是美丽啊！伊甲我讲啊，感谢哦、喔。我讲食过几摆，感谢林崇贤做镇长，遮拍拼，甲尤文华做镇长，留遮侪机会。无啊，嘛是咩？而我感觉讲，诶、欸，馆长哦、喔，你做人真好，啊，真好量，真有量，在人哦、喔，甲咱哦、喔，你讲我歹听，甲咱闹开，啊，咱嘛无要紧。阿妹仔伊嘛安尼凊彩讲，啊，馆长你。你咧讲真好，就讲看罗东人的地位。没啊，恁换贴未啊？恁换贴，你也替讲话啊？恁哎，阿杰啊，恁换贴讲你有智慧啊，爱晓想，迄关键哦。所以讲，拄仔先听阿你讲哦，免烦恼啦，做较好人嘛未啦吼。所以只好啦，啰嗦，关键啊，咱免烦恼啦吼。罗东人会替你讲啦，喊你一个公道吼，讲真济人也不爱听啦。迄、那个咱罗东公保计划这个啊，要改进吼，98公顷，啊、你来拢无讲大会哦，我听你讲，咱还未改进，但啊，咱从北城路东平关天下，起26楼，伊个西平啊，搁搭连补修嘛未补修。无就遮艰苦，包括顶南，包括北城，包括西安，遮济济啊！你看，其他啊，赶紧会当来开放。当然，馆长你嘛真用心啦吼。本正两年前爱开放，啊，因为大埔事件，这个工课留着，吼、哦，加两个条件，伊要必要性，伊要公益性，所以馆长你嘛特别来用心嘛，利用罗东水网计划治水。方向这个计划，咱落来进步，希望这个工作会当赶紧通过。我想通过咱爱做工作真济啊，包括咱治水方向啊，馆长，你六年前选馆长的政见，拢爱赶紧爱落实啊。包括咱江阴抽水站，我讲问陈处长啊，港务处陈处长讲，这发包5片，拢流标，因为啊。咧来标的厂商啊，拢感觉安尼未趁钱啊，爱了钱。我又是个咧清楚啊，啊个加1000几万。啊，我拄啊讲公保捷径啊，影响着电缆啊，
做排水这个工课。所以讲，馆长吼，我想讲这个工课，馆长你嘛讲一下，啊，咱光保水也会当赶紧来改进。尤其是拄仔我有听你讲，你要是做中常委，甲小英总统平起平坐了吼，做党主席，啊，这个工课，啊，咱又会当赶紧来进步，赶紧来改变。啊，予咱罗东即几个所在也会当来发展，啊，治水防洪工作，他同时来进行。好，县长请答复。啊，代会主席林副局长，感谢田务议员的指教。啊，其实啊，不管伫倒一级的政府啦，吼，咱作为民选的行政首长，啊，甲各议员同款，咱都是爱对。咱选举当中啊，为着选民所托付的，咱来去承担。啊，同时啊，爱去来实现咱啊，这个要推动的一个政见啦吼。所以，他都听我遐真侪鼓励啊，啊，特别感谢。其实，公道自在人心啦吼。啊，相信人行过拢会留下这个脚迹啦吼。啊，所以人也要讲啊，伊要做口业，咱嘛是较尊重吼。啊，所以对着路通哦。伫现有甲即个过去啊，啊，我想大家拢会当清楚一个比较。一个地方行政首长，你若无做经验建设啊，其他你讲赚偌济钱吼，啊，大概你开公家来做人情，迄个我感觉是较简单啦吼。啊，即我感觉，民选的吼，啊，选民甲做决定啊，你嘛是爱甲尊重吼。啊，至于他拄啊，你指教的讲咱啊，即个我先讲咱保护区。要改变啊！咱这地民国55年都禁禁个单，基本上是周边已经拢发展啦吼，但包括罗东，另外迄条庄卡差不多拢啥物拢起满去啊吼，所以基本上对啊，这个有关保护区对罗东市区周边的这个部分啊，咱对这个用工业性个必要性，咱用最后用这个南北水网吼来说服这个财政部。当然，伊这区域委员会通过，还佫进入这个这个都市计划大会吼。咱即马听这个建设处这边的联络啊，6月应该办会到。啊，这我最近买去找找咱内政部长了吼，因为这个新政府啊吼，因为过去伫中部办公室啦，对咱这个案是意见足多啦。迄卖副馆长去啊，佮迄个科长讲讲的吼，伊嘛无要帮咱过。哦，啊，这当中啊有真济这个过程吼，因为。因即马拢用宜兰县人口无增加，空屋率是全国一般县市上悬的吼，所以即个部分啊，甲他拄啊回到他拄啊，由于我嘛讲到保护区，咱的扩大，因为咱的地基劳动，我想听闻遐过去伫代表会也好，也是进入议会，对劳动的整体发展甲建设拢足清楚。咱即马铁路一段即、這个市的中位应该咱地政署这边有答应年底就会当交地。啊，咱即马行政中心顶哪计划北平这个，咱嘛希望讲最近伫上网，买当紧的来发包。啊，伊的这个工业区买当紧的吼、哦，南平这个所在买当做市的中位。所以，劳动有限的这个土地啊，咱会当逐步咱拢来甲这个衫甲做一个修改。啊，即马修改甲纯保护区，所以这个必要性，吼、哦，这个必要性当然是。咱嘛要求即个相关的地主啊，当然建设处过去较无经验，后来伫去年的后抓，哦，用工读生去甲每一个地主啊，拢伫收即个问卷啦、啊、吼、哦。所以老姚你嘛有倒推动，所以起码即个代志啊，咱应该会当伫即个劳动即领即个都市计划即领三面来甲修改即部分啊，啊逐步来伫做。但是起码有一个困难，我感觉。最近伫劳动包括即个地方啊，较欠缺即种较宽度的事啊。咱过去劳动绝对袂讲家己特地个劳动的行政区域，咱讲叫做大劳动嘛吼。这是专业人员都是计划内底，跟咱劳动真特殊，涵盖着东山甲五结。所以你甲看咱即马做中心纸厂的中心文创园区，对劳动有影响无？相信你徛伫溪南，徛伫劳动来看，对劳动有影响。所以基本上，这个是今年落多，咱也阁继续会当开通，吼、哦、啊！未来如果来都阁栽培，阁个延伸，甚至劳动这么宽定道路交通，其实顶天陈议员伫质询，我嘛就是讲，
阮过去伫在地啊，伫如东的交通建设，吼、哦，交通的管理，咱拢是甲，吼、哦、啊，这个有一定的这个规格甲水准伫做啦，吼、哦。但今仔阵啊，我看起来，如东市区已经变作瘫痪区啊啦，吼、哦，这是较严重的一个问题。啊，至于他拄仔咧指教这个公兴抽水站，基本上啊，搭单价问题，即马已经报伫水利署，咱嘛希望讲。陈处长这边紧的要求啊，水利署来核定哦，尽速过上网发包，啊会当啊紧的来发包啊，咱这个整体啊，地路东镇啊整体的这种啊地理来讲啊，这个水患的地理来讲啊，这个分流咱来当分好，后工公共抽水站来当运作，这个水都袂流入去，较侪流入去北兴村，啊咱地南北水网来当准备好，后工顶哪也好。啊，即马因为咱伫南平这边八仙排水，啊，甲下游的十六分，当然间，吼、哦，已经嘛拢分别有抽水站，甲这相关的啊，这个地理拢做甲完成。安尼，上游的水呐减较少，减较侪入来市区，下游的水呐当抽较侪出哩。咱罗东镇特别像过去你迄台车吼、哦，开去甲富隆路转嘞，哦。去哦，迄个洪水那个收起吼，我感觉未来咱都应该较减少迄个梦魇啦吼。啊，大罗东，而且个整体计划啊，绝对袂使遐尼用狭隘，用咱个罗东镇有限的11.342平方公里安来看，按罗东要发展，一定会受到真大的限制吼。所以我想，你本身的这个对地方的啊，这么长久的这个经验嘛，甲看法，我相信。罗东镇，吼、哦，罗东镇是宜兰县甲宜兰市两大生活圈的中心，啊，这个、中心一定要发挥这个作用，吼、哦。我想伫相关的这个计划内容当中啊，咱嘛希望讲镇公所会当甲咱县政府有一个较一致的方向，安尼，咱整体的资源经费才提倒转来，啊，若无你就敢像。啊，咱宜兰市即马古城振兴有维管束的计划，迄种营建束的跨域整合。啊，咱罗东迄阵啊，希望讲推动这个工厂再生。咱即马啊，这个行政中心要刷出来，咱的啊古堡啊这个所在，啊，迄、那个古市区的振兴都变作真要紧。啊，若无你东区过三年开起来，后港古市区都会变作一个不均衡的发展吼、哦。所以，这拢是爱地方吼。哦像咱老议员所讲的啊，大家拢要共同有智慧，啊，继续来推动。好，好，关你哦。迄个，我想这公保这水晶啊，是当时会当实现，啊，会当完成啊呢。那按照这个相关的程序啦，如果伊今年大会会当通过，啊，咱明年度大概就会当编这个规个费用，吼、哎。哦啊，这个相关的工程费用，咱来补，因为这爱区段征收，啊，四年五年，四年五年啊。那区段征收，咱这98公顷，各分这侪区，应该是扫地啦吼。咱应该安尼讲啦，较无复杂的，因为你若军营那边，迄上尾迄变作一区啦吼。啊，但是你若讲较往西边、甲北边吼，包括一部分的这东边的部分，应该咱希望讲未来的建设处加。啊，这个工务处的这计划内底啊，希望讲会当三年内底啦，吼，就是讲法定停息通过，咱的工程会当三年，这内底区段征收，还佫配地，还佫做相关的啊说明会，某一寡这个停息要进行啦。好，馆长，我看这个工课哦，你得赶紧，大家来拍拼吼。拄啊，馆长你嘛讲，就是讲咱第二行政中心嘛，刚才是六个同事啊，要发包十几亿嘛吼，有七八个单位。啊，关于你都有讲，就是讲，即马包括分局、包括相对户政所、税捐处，你若到暗时啊，这所在就袂流失暗暗。我即爱解决。啊，我也听讲，这地盘已经变更好啊，地盘变更好啊，吼。过来航海劳动发展，信誉变成所，我话伊个所在虽然超过一家以上，伫中正北路。哎，迄个中正北路、春江路、中华路以及复兴路，都四四角角，咱信誉变成所伫啊，较早甲咱骗，咱顶下叫伊老弟留互伊买搬入去，起码只伊妈个底下无，反正即个想办法爱迁走，无即个所在地方嘛未发展啊。啊，过来，咱讲就讲
劳动公所这头情节啊。较早陈定南啊，老院长、陈部长伫个时，伊捌伫讲，我也常听伊讲，伊讲一个伟大的城市啊，伊个头前啊有一个足大即个工厂啊，足大工厂。我嘛一直感觉讲，伫永华镇长八年啊，恁馆长你做镇长做八年，即、這个工课啊进行了干哪，啊哪有时啊哪，即、這个无进行，即、這个啊包括信息即、這个啊，请你做些简单，做些说明。啊、台湾主席，信义变电所啊，外迁已经是既成事实了哈。当然是咱配合这个啊，顶那计划原来咱伫市地中位内底啊，有老一块公用事业，就是即马伫光荣路迄个路桥挖铁路边。但是台电因认为讲即马光兴的变电所加罗庄变电所，哦、嗯、啊，而且伫啊溪南地区，以整体咱产业加人口的发展啊。安尼有够啊，所以咱已经再三甲确认，所以咱最近嘛会启动，对着咱第二行政中心内底公用事业用地啊，要去做变更吼。啊，信义变电所伊即马就是讲，伊要等光兴的变电所营运一段时间，吼、哦，啊即个啊外线吼，啊甲即个地下化拢完成，但是伊提出来时间啊，咱并不满意。最近副馆长主持的即个协调会，伊敢若讲108年才要外迁啦吼。但是我就是讲，这安尼啊，违反着伊当然是个人答应的时间，咱并不满意，咱要求又更加提早。哦，这个时间咱各地也各地该超前。诶，馆长多谢。我讲这个物啊，就是讲一讲也无啥会准啊。吼、哦，电力公司蒙骗蒙骗，我想咱也爱甲坚持好好吼。迄、哦那个另外吼，诶、馆长你有去迄、那个日本？处理艺术工业嘛吼，你去讲贵宾，我是感觉讲，咱也办真济，比如讲像艺术博览会啊，啊办个遮闹热，啊不无彩就是讲，咱真济啊，无像处理艺术工业济啊，因为种的拢可能拢足大丛的树啊，不管是樱花，不管是紫藤花、白藤，啊，所以杜鹃，伊种的拢足大丛，我感觉讲咱是不是啊，啊不过成功。劳动运动公园啊，是到位啊，下当啊，来种一个较水的花啊。像劳动啊，因为寒天到啊，落雨霜啊，落了了，敢那打起敢那死去安尼。如果下当啊，种一个樱花啦、啊、啥物款款，可能也较闹热。啊，亲像主力公园安尼吼，啊，较好看。关键你讲看卖。好，县长请到。啊，大家主席，啊，感谢老议员，其实。咱拢真欣赏温带的这个啊、这个花季啦吼。咱其实那边边春天，我想老游人去看紫藤嘛，看去看紫荫啦。嗯，那个紫荫大概2.5公顷，但是伊都运用边啊的这个环境的优势吼。诶，两边山仑啊，啊，迄、那个所在是足展开啦吼。嗯。当然咱通来学因迄个操作模式吼，所以咱即马即几年伫做这个地景营造。啊，这个方法吼、哦，慢慢咱会当累积一寡经验。因为咱既然搞风台，啊，这种季风来的时阵啊，其实恁来看咱的绿色博览会，咱要营造迄个花海，都足困难啊。啊，当然樱花咱的季节的关系啦吼、哦，咱的山林依然拢种山林，啊，枝叶因虽然慢一计划，但是咱的条件无法度甲武陵农场来比吼、哦嗯，所以地基难关，免咱来营造咱。啊，地景啊，四季的这个变化，咱即马优先，咱应该是安尼，甲咱应该种树啊，种个好的部分，劳动运动公园也好，宜兰运动公园也好，也是咱即个啊，这个荷花甲其他的这個行道树，咱安那会当做一个较好的啊，一个啊整体的一个景观的印象，即咱馆长有分别啦。啊、对干务处也好，对工理处也好，啊，农业处，咱拢有一个这个绿政小组会继续来推动。啊，至于你建议的这个方式啊，吼，咱最近就请农业处，因会当对未来百万植树的计划甲推动啊，地景营造这部分啊，我即卖选择对像壮围这个沙坡吼，啊，咱即卖对这个30公顷的公有地，最近对营造一个啊大地艺术季。啊！我顶天咱伫办台日高峰会的时阵，我嘛特别甲观光局长安尼口头甲讲，
啊嘛，希望讲台北甲国家风景区啊，甚至未来即个交通部会当专案吼，互咱宜兰伫现有的即个风景区之外，那么都继续个营造无同款一特色啦吼。啊，至于讲要有什么季节来种什么款的花草，啊会当互咱即个宜兰会当营造更加美丽即个印象啊。啊，我会继续啊，要求咱相关的单位吼，提出较中长期的计划啊，来做这个准备啦。好，关友吼，你都要讲到初音啦吼，初音我所知影，我看吼，伊是当地啊，遐老大人，因家己啊，因为少年拢去，比如讲去东京啦，去赚钱嘛，遐老大人家己种，遐初音种两个月多啊，两个月，哎，当然是伊初音的根啊，伊的草啊。迄老大人啊，逐工啊，拢伫遐办。等于讲是因家己本身民间的力量、民间的资源。我讲管定这个部分啊，咱来有，卖定来拢讲看政府的财源，啊，看政府的力量。你看，如果你有讲着，主因这个所在是较偏僻、较山边啊，咱嘛是坐游览车、坐车去参观。所以讲管定这个部分啊，咱来有吼，咱来有。另外，中心文创，咱才开始伫叮当，但我担心讲，中心文创叮当啊，咱百品市场若无叮当，百品市场管了，即、這个臭味啊，影响到中心文创。真济，我讲你阿过，真济外国人的朋友，伫围墙后底翕相，我伊要是袂当去受着。另外，我嘛接到婚纱团体啊，要叫翕新娘相。我也感觉讲，这个百品市场啊，无整理，无刷叮当，后摆个臭味啊，拢来咱中心文创，安尼也无。关键你简单讲一下。大会主席，感谢老议员关心咱这个中心文创造镇的整体吼。当然，这个百品市场，我想。除了你关心嘛，五届这个乡亲吼，大家拢关心，只是讲要咱来做较完整吼。咱即马已经请农业处辅导百品市场提出一个规划案我相信老姜你长期做百品市场的顾问，你嘛非常清楚吼。这个规划大概未来甲养猪专区吼，甲这个位置因为这百品市场要考虑交通的条件，甲防疫的条件吼，以整个当然。后港前所的所在嘛，要避开人口较密集的这个所在啦吼，所以这个种种的条件，咱都等候伊这个规划较完整再专人来向贵会来做一个报告。好，关键我话这工课要较紧些吼，无你中心文创无采咱规划投资遮侪钱吼，这个草地晒米来个只也袂便宜吼。我你讲吼，咱沿海啊，渔业资源啊。足球，大大欠伊。我想唔是咱宜兰县，包括宜港，所以讲宜港，咱有专人去讲，讲大地王啊，大地王，关键咱只大地王敢那无禁止哦。两下处理啥？有禁止无？即嘛是迄个600公尺范围内不可以来，啊，800公尺以内的沿海不可以来有这个大地王这个准假。好，你相信，关掉。我昨在电视里看，因为台湾规个渔业资源拢无啊。有咧做报告就是讲，下港像高雄啊、台南啊、屏东，因对大地方这啊，拢未使用啊。唔是承担讲600公尺未使用。我话甲你讲，你听，我去朋友做罐头海底鸡啊，伊爱两尾尾鱼啊，因为海底鸡是尾鱼啊，落去做，伊爱尾两尾。对啦，去甲台东成功呀，创维基再转啊，去检验，一尾互我提登阮兜，都要两尾，就是讲沿海无资源。昨昏这个中央研究员佮你讲，伊讲本城咱布拉鱼的鱼种有120种，即马才剩40种，所以剩30种，剩四分之一，才剩30种，伊咧讲，讲差不多过32年左右啊，等于2048年左右啊，台湾政府啊，拢无鱼啊，啊，反正
像安尼，咱对渔业资源安那来搞好？副议长可能也真关心，即下来搞好。县长，请答复。啊，感谢老议员的指导。啊，这几天大概不只是所有级别议员了吼，包括咱啊头城级别议员，啊，跟咱真济议员甚至啊，拢真关心这个议题。啊，他对你讲的啊，咱那按照这两船啊抓鱼啊的技术啊设备啊，甲增加的吨数吼，差不多应该是到2050年啦。无鱼啊！咱漳州都拢无鱼啊，人家吃吼，这是大家一个真大的危机，所以。对渔业永续啊，咱应该第几难关？咱大概有几个方向？他都你讲的，该未使用的渔法，吼、哦，咱爱禁，哦啊，甚至该爱禁渔的时阵，咱大家爱共同来约束。我相信咱大家拢真爱去其他的所在，但最近大家都看到澎湖一个啊新闻，讲海胆，吼、哦，大细粒粒粒到即嘛，那无啊，拢存了顿顿粒吧，吼、哦。那如果大家竭泽而渔啊，大家都是拢渔民朋友，吼、哦，你大概这两船啊会当啊赚到很足一时的钱，但是未来可能都整个都无法度来继续来营生了吼、哦。所以渔业永续，咱大概分做啊两个部分啦。第一个部分就是讲，很足时依然相关沿海的渔业资源，甲咱的渔业哦，即个大细只船啊的范围啊，咱来去做资源调查。什么款的渔法对这渔民哦，今嘛甲未来上有利哦？这个啊、我嘛希望讲农业处紧的甲这个啊、农委会渔业署来争取这个案，啊，请渔业试验所来做一个真正确的资料。我看你是咱民进党中常委啊，应当伫中统部啊，透过总统是这个部分啊，应当是转台湾的问题啊，唔是咱这问题。我咧讲，咱的三家好啊，比中国来个较济，比日本较济，比韩国较济。我说应当爱有一套来好好管理啊，安尼好无？好，这样好讲。我刚有讲哦，管理哦，中国中升社温啊，啊，足严重。我嘛甲温处长讲，迄校长哦，这无好代志拢唔爱甲你讲，大家拢甲你骗，唔爱甲你讲。迄天劳动一天都。两条新闻上报纸，假婚啊！啊，就位伫，到啊，就位伫，馆长恁丈母因住对面来啊！啊，迄、那个处处真好，家下囡仔讲，摩多啊假婚，摩多啊假婚，吃到尾啊，气死地啊！迄个囡仔甲耳朵啊放火烧啊！讲家在恁丈嘛，真好下手啊，提灭火器来拍火恁丈嘛！哦，下手前面我相对教育我也教伊，加看。哎，顶啊，真好，真关心，底下跑去。要讲是讲，一天都两位啊。你看，哎，囡仔食饭，无看到人，放火无看到人，尾仔嘛找伊出来。啊，来讲，他有特定对象。啊，烟甲毒啊，是做伙。烟甲毒是做伙，所以这予咱较担心这个所在。关键伊讲，我跟你讲吼，食饭食毒，当时你伫报道上。馆长，你也捌讲，对食毒你也足关心，吼、哦，你也足烦恼。包括即马总统蔡英文总统，伊对食毒这个代志啊，伊也足烦恼。我请教文处长，那前几天我看到一位部长啊，在电视 call in 啊，他说要对学生啊全体验尿，你说这样好不好？因为我们现在国中、高中、国小。第二人就碰到毒品了，你看前面来验尿怎么样？好，请到。非常感谢刘议员对于孩子的一个安全的一个照顾。按照我们现在相关的一个规定，没有办法对于全体学生全面来验尿，我们只能在学校对于有疑虑的孩子进行列管，那经过家长同意以后才能够进行验尿这样的报告。管理哦，这个看起来两行嘛，一行是无罪推定原则哦，无罪推定的你别当安尼规下拢来验，一行违反人权呐，市长哦，就不能够前面都验尿，但我们很担心啊。你看去年国小有一位同学啊，今年你给我资料，今年国小还是有一位同学啊，管理哦，这咱烦恼啊，吃什么呀？吃到有钱买，
无钱头提过来来抢，啊抢了，伊马上做摇头，做摇头，伊摇啊，伊阁给人抢，伊阁有抢，所以这规个啊恶性循环拢做伙。好、哦，你看，讲你听，一级毒品103年246人，啊104年340，啊249人甲353，啊这是件数，二级毒品啊两百六十二件，563件，381、600公斤，拢才加一倍，一年加一倍啊！啊，伊个数量你看，一级毒品185，677。啊，二级毒品1000块，两这将近要3000，三四级毒品啊2500，啊，过一年104年9000几，这要加4倍，加四倍，一年加四倍。但是啊，受处分的人啊，这少啊，103年受处分啊，激发388，啊，有去缴150，吼、哦，啊，104年。有去叫存100亿，当然买叫，伊讲吃药都不够，没叫。包括昨昏啊，聊了那个管理员啊，佮提开他面开一瞬，开他面即阵，佮发2万块，今日叫你来出来出笔咯，佮验票，佮发2万块。所以讲管理哦，我感觉讲，即毒品哦，唔是咱吉林管，是全台湾啊，伊个声量。2倍3倍，一年2倍3倍。你海洛因当时伊成本贵，啊，要摕到也无简单。但三四级毒品啊，拄仔你讲，若无超过20公克，伊是用一般法子甲你发，免审查。免审查一般法子，伊个唔去啦。啊，你甲讲讲，敢若亲像超市啊，遐尼普遍，你要就有，要就有。啊咧。第三四级的毒品开始来吃，吃到尾二级、一级，哪吃哪重。后摆免收钱，像中国万清买去，从鸦片互你吃，你钱无，人身体个了，嘛无法度收钱，或者东亚病夫，今毒品也无好来处理。关键你阁是中常委哦，你应该台湾病夫，中东部应当建议总统，这部一定要严。我讲菲律宾前动算的总统杜特地，伊做达尔斯市长，明达纳尔达尔斯市长是专菲律宾治安交办伊也强务，伊有一个私巡队出门砰砰砰出去，伊用阮伊个人第一遍唔对，第二遍唔对，咪诈骗集团然后吃毒，第三遍互伊拄着，砰给他泡死啊！菲律宾的人讲，你这人有欺骗。哎，伊私巡队写说，伊家己一个啊，骑奥多麦哥安尼过去写，哎，就去骑了。骑奥多麦哥安尼写啊，啊，菲律宾人选了伊啊。伊讲你这人实在有欺骗，敢写卖一个恶势力来对抗。反正我感觉讲，毒品的处理啊，需要安尼，你讲看。好，县长，请对毒品。宣誓一下。好，代位主席啊，林副议长，感谢老议员啊关心咱社会啊这个安全的议题吼。啊，咱县政府其实自年初以来啊，小弟伫电话报道要求警察局啊，伫今年的治安啊，这个重点大概都是啊，这个查缉毒品，尤其是溯源吼，都、啊就是打击要头。第二都是啊，这个。查枪，哈，查枪，然后对于犯罪组织啊，要严于这个打击，哈。所以第二次以来有一寡这事件，哈，差不多拢甲毒品、甲枪击、甲组织犯罪拢有关系啦，哈。所以最近劳动嘛发生一件，大概我有安尼要求，警察局差不多在这个月内底，哈，在这个月内底要提出一个搁较完整的彻查的做法。啊，当然，啊，那么对着这个。经政单位啊，那么赏罚分明了、啊、哈，我就重赏也要重罚。当然，他对你讲的菲律宾这嘛新总统的这个案例啊，因为咱是法治的国家，当然到时政府哈、啊、不管是中央还是咱啊未来议会，是不是当授权，让咱有这种权利啊，哦，剥削这个啊这种吃毒品的人啊，害无人权，爱该做一个更加
更加大的这个处理啊。我想这还是要你发这边的吼。馆长，你讲咱发展的国家，馆长你要注意哦。我是讲，应当你有机会建议中央修法，啊修改严。不过讲警察局。我知道你即马要讲的部分，就是讲，咱即马三四级的毒品啊，啊，甲一级级的毒品啊，伊迄个罚则、刑罚的罚则啊，无啥共款吼。啊，这过去就是因为伫修法的时候，当当时捌讨论过吼。啊，即马其实这种滥用啊药物吼，因为即马毒品啊种类足侪，啊，其实咱拢烦恼咱的青少年，尤其即马囡仔都少嘛吼。这是影响国家安全一个基地，所以小英总统的五大安心社会其中一个就是要打击毒品，吼啊，会当来做这个啊，甲毒品危害降低甲上低啊，这嘛是甲咱目标同款啊。所以你的意见，我会搁对未来啊中央相关的议题顶头啊，咱社会还搁有较大的声音要求，吼，即嘛小英总统嘛讲，司法嘛爱改革嘛吼，爱兼顾到民间大家的一个啊，这个关啊，这个。其他啦吼，所以这里我用继续来澄清。好，那请警察局、卫生局啊，落这部分还加油吼。当然教育局在教育部分啊，你要特别注意囡啊。那国民下一年啊开始就，不，国民下几年这个吸毒毒，过年嘛有，今年嘛有。啊，有校长拢白你讲，还是啥？包括假烟啊，你看我刚讲，那假烟在管理员顶卖啊，头前的啊。嘿，无就抓会到啊！唔然啥人买就一吹出来，他有特定对象。好，感谢刘天武议员啊，很有力的一个咨询哈。啊，感谢今日受出席的受议员同仁，包括了咱这啊，咱的馆长、副馆长，甲所有主管。早起的这个会议甲这结束哈。啊，伫这要。向大家宣布的吼，因为阮议长啊，啊对这个渔业资源方面啊，有相当的关心吼，啊，因为要请恁这些所有的一级主管吼，包括馆长、副馆长、甲秘书长吼，因为来咱的议会来，大家共同研究一下吼，研究这个鱼啊是怎么抓的哈，啊，再拜托大家哈，哎，感谢大家，早上散会，谢谢。吃土豆啊，讲歹听啦，就安尼讲。